漂亮是吧？漂亮的打个漂亮好不好？哥姐们，漂亮打个漂亮。对对对，漂亮是吧？哎呦，那妹妹，这个还在上学吗？不上啊。哎呦，不上啦。对。哎呀，那妹妹咋没出去呢？在家帮忙干活嘛。哎呦，他们说你啊，就是长得清新脱俗啊，妹妹。清新脱俗。哎，对呀。谢谢。哎呀，这个妹妹还会比心啊。哎，那当然了。那个妹妹她刚说你多才多艺啊，姐姐说你多才多艺，那你会干嘛呢？会唱歌，我妹妹会唱歌。哦，唱歌是吧？对呀。哎呀，那长这么漂亮还会唱歌呢？对呀。还会跳舞呢。还会跳舞啊。嗯、哦、哎呀，就这样子的。哟，哎，你们两个会跳舞啊？我们俩简单，你会扭一扭。会扭一扭啊？对呀。那会不会跳舞？那这样子吧，那大哥们、哦，那你们想看他们跳舞吗？那你会跳科目三吗？科目三，对呀、啊，不会嘛。科目三，姐姐会不会啊？就会跳一点。姐姐会跳是吧？嗯。哎呦，那大哥们，那你们想不想看这个姐姐跳舞呢？想看的扣个一，啊，科目三。啊，科目三。你想不想看姐姐跳啊？哎呀，我想看姐姐跳，我也扣一。想看我也扣一。科目三啊，大哥跳舞是吧？那行，那大哥们，你们想看吗？想看的扣一啊！我先扣啊，想看的扣个六六六吧，好吧，扣个六六六，好不好？我最先扣那个六六六。哎呀，咱们家我对我给你们啊，先跳个舞，好吧？先叫姐姐跳个舞，行不行？大哥们，哎，那你找一下，在哪里找啊？抖音，我找。抖音是吧？嗯。来，那你搜一下，妹妹。哎呦，对，想看的扣个六六六啊！扣个六六六啊，大哥们！哎呀，那妹妹这个你也想看啊？对呀、啊，我也想看姐姐跳科目三、哎。那你会跳吗？我不会，咱们会跳这样的。哟，让我帮你拿着吗？行，你对着我。哎呦，那开始啦！你等会儿我给你放，你放一下，你这样拿着。妹妹有对象吗？妹妹有没有对象？没有。哎、没有呢、哎。我看一下姐姐。哎、跳的还挺好啊，大哥们，是不是？有、哎，还挺不错啊。哥姐们，你们是觉得这姑娘跳的好啊，就帮小弟顶顶赞，好吧？对，帮他顶顶赞，好吧？顶顶赞，好不好？大哥们，你们要是觉得跳得好、唱得好啊，跳得好的，你顶顶赞，好不好？想看妹妹吗？你们想看妹妹干嘛？想看妹妹跳还是想看妹妹唱歌啊？啊，那你们顶顶赞，好不好？顶到一万，我们就要顶。现在咱们直播间700多个哥哥姐姐，好不好？那哥哥姐妹也不用刷礼物，你们就帮我们顶顶赞，好不好？这小赞上戳一戳，啊，戳到一万，每人戳10下就能戳到一万了啊！对，每人戳10下，戳到一万，我们就这个妹都想看，是吧？叫妹妹给你来一段是吧？可以啊，哥姐们、哎那个，对，就是小屏幕戳一戳。你就来段，真的吗？让我妹妹给你们表演个那个跳舞是吧？彩云之南，对，彩云之南是吧？对，可不可以，大哥们？妹妹今天可以就戳一戳啊，这个屏幕戳一戳，对，戳一戳啊。那咱这叫妹妹就是跳下啊，可以是吧？嗯，那哥哥也得用你手机放一下。对啊、哦，彩云之南是吧？对，好，可以，妹妹，没得问题啊。我这样子，哎呀，都想看啊！有4600的炸，对，戳一戳，啊，屏幕戳一戳，来，我就叫这个，放一个彩云之南，彩云之南是吧？那个舞蹈，好的，啊，戳到了吗？可不可以？交给妹妹啊，交给妹妹是吧？对，姐姐和我一起跳吗？行，我不太会。哎呀，可以吗，大哥们？可以的话，扣个六六六啊！对，小站站戳一戳啊，戳一戳，戳一戳啊，5000多了，大哥们，5000多了，对，每人戳10下就够了，戳到10000，好不好？哎呦，妹妹除了会跳舞，还会干嘛呢？妹妹还会做饭呢。哎呦，还会做饭啊？对。哎呦，那你，那，哎呦，长这么漂亮还会做饭啊？对啊。哎呦，他们说你今天穿的好漂亮哦，你这个是什么裙子啊？鱼尾裙。哦，鱼尾裙，那转一圈给我们看一下，好不好？哎呀，
好看吗？好看，没看清楚啊，没看清楚啊，没瞅清楚。看见了没？喜不喜？好看吗，各位们？好不好看？咱这个地不好赚啊。发福袋啊，发福袋，哥们啊，这个号是第一天直播啊，第一天直播啊，没有充那个抖币啊。那哥们顶赞，免费的小赞赞，能不能帮这个妹妹点一点，戳一戳，好不好？大家每人戳十下就行了，好不好，哥姐们？那没看清楚啊，妹妹他们说没看清楚啊，再给他们转一下，哎，哇，不孬吧？我也觉得不孬。嗯，多转两圈吧。嗯，那有点晕，哥哥。哎呀，那哥哥扶着你嘛，行不行？行，好看吗？好看的顶个关注啊，那我看一下啊，小赞赞戳一戳啊，七千了，顶到10000我们就开始跳啊，好不好？跳彩云阵，你打，姐姐给我找到，你打找到那个歌，你找，你的抖音在哪？对，身材真好是吧？好看啊，好看吗，大哥们？那跟哥哥他们啊打个招呼啊，他们都在帮你顶账哦，还差1000多就差到10000了啊。给爷爷顶赞行不行？顶赞啊，大哥们！给爷爷顶赞。对，免费的赞戳一戳啊，这样戳一戳啊，戳一戳。对，啊，每人戳十下就可以了。啊，现在在找歌啊，找到了。嗯。他戳没戳到？那行啊，大哥们，歌曲已经准备好了，我看一下，还差多少啊？对，戳一戳啊，戳一戳，小赞赞戳一戳啊。对，哟，9000多了。马上多了，马上了。哟，每人顶2下就够了，大哥们，戳一戳，对，小屏幕戳一戳，啊。那行，到了吗？到了没有，大哥们？到了没有？我这里有点卡、啊，还有9900是吧？到了没有啊？啊，对，我这里有点卡，有点延迟可能啊。对，每人戳十下就够了啊，大哥们。好，那我们就开始了。那跳这个彩云之南可不可以？可以的，打个666啊，可以的，打个666啊，可以吗？可以是吧？对，可以打个666啊，打一波666，我们就这个妹妹开始了，好吧？那我们就开始了，好吧？对，那么开始了，准备好没有？我跟你讲，妹妹站远一点。可以吧？可以，可以了，非常可以。怎么跳的？没看清楚啊！他们说没看清楚。对呀、啊，没看清楚。行不行？嗯。你能教一下我吗？嗯。哎，有妹妹可以吧？嗯，不孬啊。要不姐姐一起跳一个，行不行哥姐们，要不这样子吧，大哥们，你们想不想看姐姐妹妹一起跳啊？哎呀，想不想看姐姐妹妹一起看啊，一起跳。这个妹妹跑过来干嘛呢？她就找你去了。哎呀，那这妹妹不会看上我了吧？哎呀，知道就好，别说出来。哎呀，这个妹妹她是不是对我有一点点意思啊？一点点哦，一点点啊，一点。哎呀，啊，大哥们，那、啊、这样子、啊、好不好？你们想看姐姐妹妹一起跳吗？还是想看姐姐跳，还是想看妹妹跳？想看姐姐妹妹一起的啊，打点一波关注吧。有10个，咱们直播间有600多个大哥，有10个人点关注，我们就要这个姐姐妹妹一起跟我们跳一个，好不好？嗯。跳这个刚刚那个啊。就是那个彩云之南。彩云之南是吧？对。可以吗，哥哥姐们？对啊，就是顶下这里啊，右上角顶一下关注，好吧？右上角顶一下关注，好吧？哥姐们，对，有10个人顶关注就，咱们就这个妹妹。不是，这是我手机壳。啊，可以吗，大哥们？哦，现在已经有2个人关注了，是吧？行，啊，对，小光小柱顶一顶啊，把小弟免费的关注顶一顶，好不好？顶了没有啊？顶了没有？顶了几个了？我看一下啊，顶了几个了，大哥们？啊。我看一下，哦，顶了2个了啊，顶了2个了，对，顶一点啊，这里右上角都关注，顶一点啊，给这个妹妹他们顶一点，啊，你这个叫，给，感谢大哥们给你们顶关注，感谢哥哥点的小关注，非常感谢，祝大哥们天天
天天被爱发财，好运常在。上点关注，下点赞，祝您财富千千万。谢谢，谢谢各位哥哥。点了关注又点赞，生活幸福又美满的，是不是？哦，生活幸福又美满是吧？点关注不迷路。我这是在哪里啊？上高速。我这是在哪里啊，哥姐们？我现在在山东啊，在山东。对，就是刚好在这边拍摄啊，拍素材啊，取景啊，就刚好就看到看到这姑娘很漂亮啊。我本来说给他们拍个照，然后跟她很聊得来，跟她聊一聊。好，那我们就开始了，已经有10个人关注了，是吧？行，哥哥，那行啊。我的大姐来了。大姐来了。嗯，走了。大姐她又走了。我告诉你哥哥啊，咋啦？我姐姐可是专业的舞蹈老师。哟，专业的舞蹈老师、啊、专业的。哟，哎呦，我姐姐可漂亮了。哎呀，那确实长得挺俊啊。嗯，哎呦，那姐姐过来看一下。这是谁啊妹妹？你们干嘛呢？哎呦，这是谁？她从湖南那边来的，来旅游拍素材的。这个姐姐、哦、南方的小土豆。哇、嗯、那你们家的姑娘这个身材都这么好吗？对呀、啊，都是前凸后翘的，都是前凸后翘是吧、嗯、那我先看两个妹妹跳吧。行啊，等下姐姐再上场，姐姐单独跳、啊、单独是吧？来，对，好、啊、来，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哎呦，这个姐姐好香哦，她站在我旁边。哎呀，妹妹跳的也很不错啊，妹妹就是可可爱爱那种类型，姐姐呢就是那种自信美啊，还有那种贤妻良母的气质啊。好了，哥哥，可以了是吧？对。哎呦，这个姐姐她好香哦。香不香？哎呦，香喷喷的哦。靠香你现。哟，那姐姐多大了？姐姐。好啊。Hello， 你好。你觉得呢？你猜一猜。哎呦，你好。你好。哎呦，这姐姐多大了？你们感觉多大呀？大哥们，你们想不想看一下这个姐姐啊？想不想看姐姐？想看的扣个666，好不好？等一下，姐姐会干嘛？会跳舞？姐姐会跳舞吗？会。哦，姐姐也会跳舞啊？姐姐会，这专业的。专业的。对，专业的。哎呦，真的吗？真的。那等一下，能不能教我跳一个那个什么华尔兹？可以，就是可以吗？就是这样子的，怎么跳呢？华尔兹，这样。想看妹妹的，哦，想看姐姐的，扣个666。那咱就变成这样的了，咱俩就变成这样的。擦玻璃。哎呦，那行，那我们就去看一看啊。哎呦，看一下，想看一下旁边的妹妹是吧？想看到打个666，大哥们，我看一下咱们直播间800多个大哥，对不对？啊、我看一下有几个人啊、你们想不想看？不想看我们就看这两个，好吧？想看到打波666啊，对不对？对，打字比较难打，可能啊比较慢。打波666啊，我看一下，帮小弟做一波数据，好不好？谢谢这个顺丰顺利医生大哥啊，谢谢你啊，谢谢大哥。愿你们今年都赚800万啊，好不好，大哥们啊？评论的都赚800万，今年好不好？祝评论的大哥财富。对，扣波666，好不好？扣一波666，我们就叫妹妹，叫这个姐姐跳一下舞，好不好？你聊看一看姐姐，好不好？哟，姐姐这个身材确实挺好的啊。666扣一波啊。哟，谢谢这个番茄大哥啊，谢谢。谢谢平安新好大哥。啊，666帮小弟扣哟。哟啊，这个就是姐姐啊。对。哟，这姐姐长得真漂亮啊。哎呦，你好你好 ,hello,hello,hello。哎呦哎呦，这干嘛呢？这姐姐。你们怎么都想来。没见过男人是吗？哎呀，这么热情吗？都想摸一下我的。这姐姐这么热情啊！哎呦，你好，你好，你好。哎呦，你好，你好。哎呦，你好，你好。哎呦，她好热情哦，大哥们，她好热情啊，姐姐好热情，是不是、啊，大哥们？哎，哎呀，漂不漂亮啊？哎，姐姐多大了？今年？22。22啦？嗯。哎呀，姐姐会不会跳舞啊？姐姐，你们觉得姐姐，你们觉得他们三个哪个漂亮一点，大哥们？啊，你们想看姐姐跳舞吗？想看姐姐跳舞的扣个一，扣个六啊，扣个666。哎，姐姐都会跳什么舞啊？什么都会，什么都会跳。什么都会跳啊？你们选自己点。哎呦，自己点啊！你们想看什么舞蹈，大哥们都会哦。除了科目三。除了科目三啊，他都会啊，大哥们。你们想看什么？想看哪种舞蹈啊？打在公屏上，姐姐她都会啊，好不好？
姐姐她都会，各有千秋是吧？对呀、啊，这个大哥说的对呀、啊。这个妹妹呢，啊，这个妹妹呢就长得，哎呀，可可爱爱是吧？还有你好，哎，你叫啥名字啊？我突然忘了。哎呀，看来你心里没有我。啊，你叫啥名字啊？叫妍妍。啊，妍妍啊。对。哎呀，这个人跟名字一样可爱哦，妹妹。真的吗？嗯、哦，对，太可爱了，妹妹。这么小小一只啊，妹妹就是小小一只，眼睛呢大大的啊、嗯，特别的有保护欲是吧？哎呀，是吗？自我介绍一下吧，你哎，你叫什么名字？多大？我叫妍妍，今年19啦。哎呀，真甜呀、啊，妹妹，你长得真俊。哎，那姐姐呢？我叫瑶瑶思密达。哎呦，瑶瑶思密达。对，今年20了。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哎呀，那这个呢？叫小玉。哦，小玉啊。22。22，哎呀，小玉是大姐是吧？这个小玉呢，很有就是，眼睛大大的啊，比较的那种，像。比较像那种韩国的美女啊，行，比较肉，什么什么硬黄肥瘦各有硬黄肥瘦，硬黄肥瘦各有千秋是吧？哎呦，这个大哥说的真不错啊！大哥们，那你们觉得？那你们想看一下他们跳舞吗？想不想看啊，大哥们？想看吗？想看到打波一啊，大哥们？想看啊，想看的打个一啊，对，小一飘起来，小一飘起来，好不好？帮小弟做一做数据啊，我是第一天直播啊，大哥哥姐们啊，第一天直播啊，哦，就对对对，啊，打评论的精灵啊，顺风顺水顺财神，啊，朝朝暮暮有人疼，哦，朝朝暮暮有人疼是吧？对，哎呀，那我谢谢我们的吉哥啊，谢谢，啊，那随便整一首，随便整一个，好吧？对，小一扣起来啊，大哥们，小一扣起来。我们战场交给姐姐，随便放、啊。你要什么歌啊，妹妹？啊，你小玉，你要什么歌啊？即兴找，随便找一个。随便找一个。对。我找一个你们喜欢的。找一个哥哥姐姐们喜欢的。这个会跳吗？这个好俏皮，这个是小孩的舞蹈。梁山伯与祝英台。那、你想跳什么？跳的就是想跳哪种啊？就想看动感一点，还有柔美一点的。想看柔软一点的。软一点的还是？柔软一点的，妹妹。对，还是软一点的，还是柔软一点的，还是这种？你们来。给他们过个桥，给他们直接来个过桥。那我上了啊。这什么歌啊？就刚那个可以吗？可以。你要唱，你就来唱。跳到我心里面去了，怎么办？心里面去了。对对对，哎、跳的真好啊，大哥。刚刚不是说我喜欢我二姐吗？你觉得他跳的好吗，哥姐们？哎呀，我爱你。喜欢吗？喜不喜？那长。哎呀，行了，别说了、哎，越说越黑了。越描越黑是吧？对。你们觉得他们唱的怎么跳的怎么样，大哥们？哎呦，好甜哦，是不是啊，大哥们？双手闹树林，哎呦，让大哥们。难道是你不懂我的心？你懂不懂我的心？你的月亮，回来，需要流行舞曲。那行吧，那长得挺漂亮的啊。那大哥们，那这样子吧，我们去。哎呦。啊，就是这个口啊，口有点渴，是不是？对，口有点渴了，去你们家喝口水行不行？前头要酒，后面哎呀，
那走吧，那走吧，那走吧，妹妹，我们带她，我们走几姐，我们带她上她家去坐坐。哎呦，大哥妈，那你们我们去他们家去看一看好不好？哥姐们好不好？你想不想他们去他们家看一看？想着打个一啊，那我们就去他们家瞅一瞅。但是我家里面比较简陋，你看了不要嫌弃哦。不要嫌，你放心嘛啊。哎呀，那哥妈，哟，这三个姑娘确实挺漂亮的哦，是不是？哎呀，确实是挺好看的，是吧？这么慢呢，哥哥，快来快来，走这么慢，哎、咋的？还拉上呢？哎呀，哎呀，这姑娘还挺热情，挺贴心的，大是不是？看你走得太慢了。哎、那你，嗯，真没对象、啊？真没有。没有啊？嗯。哎呀，你这个不会是看上哥哥了吧？哎呀，看上你了吗？啊、看上我啦？嗯。哎呀，那行，那等一下能不能看一下你房间啊？看我房间干嘛？哎呀。就是这样嘛，就是我爸爸就是说啊，就是这个女孩子啊，如果说好的话，她的房间啊家里面啊就干净整洁的哦，这样子啊。对，行，可以可以是吧，可以，就是干净整洁嘛，如果是那种脏脏乱乱的就不行嘛，对不对？哦，我懂了，我懂了。哎呦，对，那还有一个，哎呦，我的那个妹妹来了。哎呦，这腿这么长啊。嗯，哎呦，感觉比我感觉都要到我头这里了，你快来快来，大哥们，这路真难走。哎呦，这个妹妹好热情哦！你好，你好。哎呀，真热情啊，大哥们。哎呀，这个就是你们家是吧？哎呦，大哥们，你们觉得这个就是他们家是吧？他们家好好宽敞哦，是不是？Hello， 这就是我家，这就是你们家。对，这个是我那个18岁的妹妹。啊、哎呦，这个腿真长啊，大哥们。哎，笑死了。哎呀，这个腿怎么这么长呢、啊？哎呀，你好，你好。我不能和你一起站。哎呀，你好。你好，你好。Hello， 你好，你好。他是谁呀、啊？哎，咋了？没关系，你给我姐姐说话嘛。咋了？你帮我聊聊，咋了，妹妹？你要跟我说啥悄悄话？你过来，我没听清楚。没听清楚、啊。对呀，来来来。他是谁呀？哥们都哪里的呀？他从湖南来的，小土豆。那么远？嗯、哦，怪不得不高。啥意思啊？没有什么意思。咋还带上人身攻击呢？没有。是不是？哎，哥哥，我们等会儿给你们表演个小节目，行不行？哟，还有小节目呢？对，我们四个，我们姐妹四个嘛，给你们表演一个小才艺。小才艺啊？对对，排练好的。我都换好衣服了。就是这样子的。哟，衣服都换好了。国际装。衣服还都换好了。这样，对。给你回来来个走秀，好不好？走秀啊？对，想不想看？你问哥哥姐们想不想看？那等一下不得把我给迷死啊？哎呀，就专门把你迷死。哟，大哥们，你们想看吗？哟，像进了盘丝洞一样是吧，大哥们？那你们想看吗？就这样子。想看吗？想看的扣波666，好不好？扣波666。不是，四个妹妹都走呢。对啊，都走。哎呀，大哥们，你们想不想看啊？走秀吧。啊、嗯，想看吗？想看的扣个一。啊，哎，那有没有 music 啊 ？music 有。有啊。对。有没有音箱？有，我们家啥都有。啥都有啊？嗯。有。这么专业啊？对，必须的。哎呀，你们想看吗，哥们？想看的扣波一，想看他们走的扣波一，还给你们展这个小才艺哦，大哥们，都想看吗？对，你们到时候看一下喜欢哪一个，到时候叫他单独来聊一聊，好吧？我们单独跟他聊一聊，唠一唠。哎呦，就是妹妹啊。妹妹，我跟你讲啊，哎，姑娘们，想看吗？想看吗？啊，想看吗？想看的，想看吗？想看是吧？想看的打个一啊！哎，姑娘，你们几个姑娘，你过来，我跟你们聊聊，我跟你们聊一聊，唠一唠，行，好不好？好，我跟你们讲啊。
就是啊，就是这样子的。那大哥们啊，等一下你们等一下看喜欢哪一个好不好，等一下我们单独跟他聊一聊行不行。我跟你讲吧，就是我老爸、啊、今年也60多了嘛，啊，我老爸站拢一点，我这也拍不到你们，拍不到你们三个。哎呀，就是说我老爸今年也66了，我嘛也是差不多30了嘛，快奔三的人了，啊，还是一个人，他也很着急。啊，等一下就是合适的话，能不能就是看一下你们家，你们住的，看一下你住的地方？可以，好。啊，他就是说嘛，就是说这个女孩子家里面如果说是干干净净的。就是整整洁洁，就说明这个女孩子可以处，是吧？可以结婚处对象都可以。如果是脏那种脏脏乱乱的就不行。对。啊，好吧，因为我也是一个人经常在外面旅游嘛，我老爸也怕我吃亏嘛，他是这样子跟我说的。他等一下，那我们先看他们表演是吧？行，开始是吧？那音乐准备好没有？音乐准备好没？准备好了，音乐准备好了是吧？嗯。那大哥们想不想看？那我们就开始了，准备好了的扣一啊，大哥们想看的扣个一啊，这就剩下给小弟点，给他们点点关注。哥，你可以把这个放远一点，再放远一点，再远我就出去了，妹妹。好，那近一点吧。啊，那我们走，等一下走。等一下啊，我摆好一点啊，那就开始了，大哥们，都想看是吧？好，把音乐放大一点。哎呦，这个摇摇思密达，哎呦，这个莹莹思密达好甜哦，好甜美哦。哎呀，哎呦，你好，你好。哎呀，哎呦，这个腿好长哦，大哥们。哎呦，哎呦，这个妹妹很有那种感觉，那种像什么？哎呦，太快了，我介绍不过来啊，大哥们，都好漂亮哦，他们是不是？哎呀，你们喜欢吗？哎呦，这个腿好长啊，是不是？哎呦，这个好想把它娶回家，这个。哎呀，这个好想跟他谈恋爱哦，这个太甜了，大哥们。哎呀，大哥们，这个就，哎呦，哎呀，好有这个，还有那种什么，那种啥来着？我想一下，大哥们，太多了，一下子就是要有 QQ 啊，有，卡了是吧？是不是卡了？卡不卡，大哥们？不卡是吧？帮我拿个散热器来。帮我拿个散热器。有点热啊，这个天气啊，我拿个散热器啊。卡不卡，大哥们？卡不卡？哎呦，你以为一不小心来到盘丝洞是吧 ？Hello， 你好。这个腿好长啊，这个妹妹。哎呦，这妹妹人小小的，身材真好啊。爷爷哦。你叫什么？爷爷。哎呦，那你叫什么？叫小玉。叫小玉啊。叫什么名字？哎呦，叫钱钱。哎呀，这名字跟我前女友名字好像很像。前女友名字好像。咋啦？你不是说女朋友吗？对。哦，挺好啦。哦，不是，整完了，我还没看够呢。整完了吗？咱能一直整吗？哎、一直整呢。没成熟呢，这个还。还没成熟啊？对呀、啊。哎呀。就这样的，就我表弟嘛，嗯，也单身了很久，他就喜欢你这种可可爱爱的，知道吗？就喜欢可可爱爱的。你表弟多大了？你能不能单独跟他聊聊？表弟多大？可以啊。表弟多大了？我表弟1.89米，喜不喜欢？1.89米啊！对，这是你表弟啊。哎呀，是吗？你喜不喜欢？你喜欢什么样的？你喜欢什么样的？我喜欢个子高的，真的。喜欢个子高的？对。那我叫我表大哥们，你们想不想？这样子吧，大哥们，我给他安排一个，好吧？给我安排一个，可不可以？大哥们，可以的话扣个一。我现在我就给你安排，那你喜不喜欢？安排一个，1.89米。
一米八九呢，喜不喜欢？那有点太高了，那我看我得让看。你可以嘛？提个小水，比我妹妹高30厘米。你喜不喜欢？扎我心了，我姐姐。啊，比妹妹高30厘米啊？对，一下高。这个妹妹腿好长。哎，那行，那我叫大哥们，你们想不想看？所以的话，我给你们给他介绍一个，好吧？好不好，大哥们？180，对。189。啊，行吗？想看吗？那我带你去，带你去那边。行呀。我带你去看看，好吧？好啊。走，我们一起去。走。我带你们去看看，好吧？走啊，那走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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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表弟就在那边。表弟就在那边，他在那边等我嘛。那我们一起去看看，一起去看一下是吧？行嘛，一起去看一下，啊，哎呀，这几个妹妹啊，确实是很靓赛啊，大哥们，哎呀，感觉进了盘丝洞一样。哟，这里还有一个妹妹呢，哎呀，这妹妹长得也不孬啊，大哥们，我这个是进了盘丝洞啊，哎呀，这不是啊，大哥们，刚好他们家姑娘比较多。哎，妹妹，你的裙子不太好走是吧？那哥给你提着。啊？哥给你提着。不用了，哎呀，等下我叫我表弟给你提着。你乱开呀！我自己提着就行了。哦，等一下自己提啊。对啊，那不看你提的挺辛苦吗？我怕你累着了，妹妹。来，哥帮你提。姐姐。哎呀。三个姐姐呢？三个姐姐。来，哥哥帮你提着。不用的。哎呀，没事。我帮他提。不是怕把你裙子搞脏了吗？是不是？前面啊，就在前面，你不要那么走那么快嘛，那么着急嘛。哎呀，你说给我介绍的，那我肯定着急嘛，哥，你别对我脸拍。哎呀，那没办法，你这么小一只哦，对不对？脸拍。哎呀，那你要多吃一点，多喝点牛奶，你还能长个子啊，知道吗？真的吗？真的还能长个子啊？那肯定啊！我要怪你的，我要找你事情的。哎呀，行啊，啊，那哥能骗你吗？是不是？我相信你。啊，我表弟就在那坐着。啊，你表弟就在那坐着。对。哎呀，你表弟有点黑呀，哥。我黑吗？黑，这都快看不见人了，黑的。健康肤色嘛。啊，健康肤色。哎呀，那黑点你喜不喜欢？黑点力气大。不喜欢黑点力气大，黑为什么黑点力气大？身体好嘛，想干活呀。哦，身体好，妹妹。好，就是黑了点，你喜欢吗？哎，除了黑了点，哪里都好。哎呦，不想找那么黑的。哎呀，健康，妹妹。健康。也不用他很健康啊。哎呦，健康肤色嘛，妹妹。也不用他很健康嘛。哎呀，你想不想看一下我表弟啊，大哥们？想不想看？你想不想看？想看啊！大哥们，你们想不想看？想看的扣一，大哥们。想看的扣一啊！想看我表弟的扣一波一，哥哥姐姐们。啊、嗯，想看我表弟的扣一波一。对，我看一下几个人想看，咱们直播间700多个大哥。我也想看。你想看？你看啥？你有啥好看的？是不是？你表弟。哎呀，那我还不够帅吗？看我表弟。我想看1米89的，不想看1米69的。我谁说我1米69啊，妹妹？1米58，他1米58，你没感觉他比我还？哎呀，想看吗？想看我表弟吗？1米8哦，就是黑了点，是吧？那行，那站这里，表弟，你站过来。都想看，有10个人想看，我就叫我表弟比较害羞。哎呦，哥哥。哟。你看看这个，哎呦，他们都谁呀、啊，哥哥？你这个，你看看，你跟他聊聊。哎呦，你好，你好，你好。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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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哎呦，你干嘛？干啥呀？干什么干啥呀？挺暖和啊，表哥。哎，不是，你来就来。你好，就你好。握一下手嘛。你来就来。握手哪有这样子的嘛？怎么还上手呢？不是，礼貌啊。哦，打招呼是吧？对，打招呼嘛。哎呀，妹妹握手嘛。对嘛，握下手。可能你们那边习俗是不是握手就这个样子？拉近距离。你重新打个招呼嘛。对吗？重新握个手嘛，你这个握手你都不会整啊。对，打一下，握一下嘛，对不对嘛？哎呦，哎，你怎么又这样？怎么回事？怎么回事？这样子不是怎么那不是啊，哥哥，怎么那么多人都想过摸？他们都想过摸，他们比较热情啊，都想过握手是不是啊？哎，人家长得哎，那这个是你说那个小陀螺是吧？是啊，
刚你就是你哥哥说的细狗是不是？哎呀，不是，是不是那个？不是小驼，人家是叫小可爱。哦，小巧一个。小巧玲珑是不是？对，小巧玲珑。啊，你这能找着对象，怪不得，是不是啊？快奔三了还没找对象？你看，还得是我哥啊，我哥说的对啊。毕竟他也是个细狗。他也是细狗啊。对。哎呀，是吗？哎呦。黑色挺黑的，一点都不壮哈。来。你想看我表弟吗，大哥们？想不想看？想不想看我表弟？想看我表弟扣波一，大哥们，啊？想看我表弟的扣一波一，哥姐们。扣一。小一扣一扣啊！我带领你们，我先扣一。啊，十个人扣一，我们看看。我也扣一。都不想看表弟啊！哎呀，表弟他们对你没什么想，没不想看你的，可能是啥？我也扣一。可能想看他们吧，哥哥。啊，你看，看看弟，看看看看弟弟是吧？看吗？看了扣波一啊，我不知道你们想不想看，是不是？我怕，不然的话你们就看看一下妹妹啊。她叫什么来着，哥哥？哎，没介绍一下。哦，介绍一下。对，你介绍自己介绍一下。我叫妍妍。妍妍思密达。哦，妍妍。啊，妍妍欧尼酱。对。哦，哎呀，这从日本回来的。哎呦，从日本回来的。嗯，你跟他聊聊。哎呦，看是吧？那行，那你出去。看一下，好，我出去。我不是叫你出去，我叫我表弟出来，站过来。我以为你说站过来，对，你拉他们。那大哥，大哥们这样子吧，哥哥姐们，你们帮我看一下他们俩合不合适，好吧？合适都打一波合适，可以，行不行？啊，来，哎呀，快点啦，弟弟，怎么还扭扭捏捏呢？嗯，去拉他，怎么还害羞了呢？你把他拉过来，行。哎呦。他有点高啊！哎呀，我看一下，是挺高吧？拉着拉着拉着挺好的，是有点高吧？有点高。我看一下啊，八九，不是有点黑，这里有点黑，不太看得清楚。一米八九嘛？一米八九啊？不是，是不是啊？看看啊，跟小兔。哇，真合适啊！是吧？帅不帅啊，哥姐们？你觉得他们合不合适啊？哇！不是你们俩靠那么紧干什么？他合适呀，他合适呀。哎，不是妹妹，是这样吗？干嘛呀？刚认识就干嘛呀？刚认识啊！刚认识，贴那么近干嘛？不是妹妹啊，女孩子不能这么主动，知道吗？对，不然到时候被人拿捏了。那你走吧，拜拜。知道吗？不能，我跟你讲，虽然是我表弟，那你也是咱小姨子嘛。那哥呢？你过来，哥跟你说两句，知道吗？不能这么主动，知不知道？主动。对嘛？你这一下就被等一下，他后面在一起的人家一下就被人拿捏了，对不对？交个朋友又没有什么。哎，欲擒故纵你都不会吗？咱也没谈过，咱也不知道这个欲擒故纵呀。就是该拉开距离，要拉开距离。哎呀，知道吗？知道了，哥哥。哎呀，就是该。不是，你是他表哥，我表哥，哥哥。哎呀，那咋小姨子咋也不能坑他，是不是？对对对，也是哈，也是哈。那这么听你说的话，你表弟应该不正经。合不合适啊，大哥们？合不合适？正经都不会。没看清楚是吧？你再上一点，再上一下。哦，再站一下。没看清楚，他们不没看清楚。来，表弟，哎，站过去。哎呦，不好意思嘛，哥。站过去，来，一个大哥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哎呦，不是，你看，你看，不好意思了。你刚刚，刚刚哥哥怎么跟你说来着？就你别那么主动，你怎么一下子被人家？真的有点。这个身高差真的有点。哎呀，妹妹，你这个一下子就被人家拿捏过去了，是不是？这样你就过来了，你怎么办嘛？啊，那以后肯定都是。你不要问了，我妹妹绝对能拿捏他。哦、妹妹能拿，妹妹能拿捏他吗？能。三林姐姐，团长，家人们。你们哥姐们，你们觉得合不合适？他们俩合不合适？啊？合不合适？合适。合适吧？都合适吧？合适。合适。要是这样子吧，表弟你别着急，是不是？急冒汗了，哥，半天。你那么急干什么？心急吃不了热豆腐，对不对？到不了美人。啊，这也是啊。嗯，哥哥姐妹，你们觉得他们俩合不合适？合适的打个合适，不合就是有十个人打不合适。我看打合适的多还是打不合适，不合适打我就叫我表弟回去了，好吧？好。行不行？啊！大老远跟你从湖南过来的。不合适。站着别动。不合适，我就回去了。你不合适，你不回去，你在这干什么？合适，对，合适，合不合适，大哥们？非常合适，合适打一波合适啊，合适呢，哇，我就让他们俩自己聊聊，好不好？不合适呢，
白天你别着急，我跟你讲，你过来，你过来。哎，你说哥，不合适，到时候哥再给你介绍一个。真的吗？那能骗你？听哥吗？不合适就带他回去啊。啊，行啊。行不行？你站站站。行，表哥。嗯，这样子吧，大哥们，你们先让这样子，要不这样子，好吧？你先拿着，歌手，你们哥姐们，你们帮我看一下他们俩合不合适，你们两个自己聊会儿。聊聊聊五分钟，给你们五分钟时间加深感情吗？是不是、啊、要是你能这个妹妹能同意，你能同意的话，那等一下我就叫好吧。停下停下，你哪个对象？谁是他？谁是他？哎呀，这咋小姨子啊？哎呦我嘛、哦、哎呀我跟他聊嫂子是不是啊？那我们俩还没有对象呢，可不可以干大哥吗？那行，那你拿着，你跟他哥姐们你们看一下他合不合适啊，让他们聊会儿，你们帮我看着点啊，帮我把把关啊，好不好？哎呦妹妹，你们去冰上聊嘛，那咱们是去那个地方聊嘛，行不行、啊、哎，还是我表哥疼我啊，给我介绍一个这么好看的妹妹。大哥们，这个就是哎跟那个小手办似的。不是，哎，妹妹，是、哎、妹妹小手办是，咱们在这个地方就行了。你姐姐在那边，咱们俩在这边，咱们聊一些，哎，悄悄聊一些话，别让他们听到。行，哎，你想悄悄聊什么？你今年多大了，妹妹？19。哎呦，19了。对。哎，那你看，别你对，冲我凑那么近干什么？哎呦，哎，情不自禁嘛，哥，哎，哎，你不会介意吧？介意什么？就是咱们俩靠得那么近啊。哎，我说建议这也不好说出口的嘛、啊、那我就再离近一点嘛，行不行？还离近一点啊？啊，别，那就成流氓了、哎、是不是、哎、这样就行了。哎，你刚刚不是说，哎，你是多大来着？19。19啊？哎，那你看哥这个年龄行不行？咱俩能不能试一下嘛？你多大、啊、哥？我多大就多大、啊、问我。哎呦，你看看60了。哎呦，他27。嗯，27了吗？你27比个6干什么？哎呦，差不多嘛，虚岁27嘛，我们那边都讲虚岁的。哎呀，妹妹，他怕你年龄太小了看不上他。对。哎，你是喜欢年龄大一点的还是年龄小一点的？年龄大一点的。我年龄大一点的。哎，真的。哎，我这个年龄，我这个年龄就挺大的了。我不喜欢同龄的或者比我小的。那你觉得我这个表弟这个27，这个27怎么样？有点太大了啊！咱们俩得相差多少岁了？咱们俩相差6、7岁了，是不是？哎，5岁嘛。5岁啊？七岁嘛？七岁嘛？对啊，七岁也可以接受。是吧？也可以接受，是不是？对。哎，那你看，那你想，那你喜欢他哪？你喜不喜欢？哎，哥，你不是说让我们俩单独？好、啊，让你们聊五分钟行？啊，让你们聊五分钟啊！我怎么感觉你们比我俩还着急呢？大哥们，那你帮我把把关啊！我操！哎，那你看哈，过来，你们俩过来。哎，就是你哎，让给我们俩私人一点私人空间嘛。给我表弟点私人空间嘛。行。哎，那你看啊，妹妹，哎，那你想找一个什么？你看我行不行啊？你有点细啊，哥。哎呦，怎么能这么说呢，妹妹？你别看哥这个样子，哥力气老大了呢。力气老大了。就干活什么的，干农活什么的，哎，我都能干农活。真的吗？真的。之前我们家也是有地的。你这也不像是能干活的人呀、啊。哎呦，力气大，能吃苦，专一。哎呀，你这说我心坎上去了都。哎呦。那你看，那哥给你表演个才艺。行。别，直播间那么多人了，回头哎，咱们单独的时候我再给你，哎，再教一点悄悄话嘛，是不是啊？行。大哥们，你们觉得我跟这个妹妹合不合适啊？合适的话，咱们都扣个一，我再跟这个妹妹再加深再聊一会儿，行不行？那你看妹妹，哎，那你想找一个什么样的男孩子呢？就是比我年纪大一点的嘛，然后。啊，只要年龄大一点的。不是，我还没有说完呢。哦，感谢大哥啊，感谢大哥。然后就是，身高高一点的，然后对我专一的那一种。哦，专一一点的是不是、啊？对，一心一意的那一种。哎呦，那你看妹妹，那你看哥这个身高行不行？咱俩这个身高。咱俩这个身高，你再高一点的话，咱俩就叫那个最萌身高差了，你知道不？哎、现在他们刚刚都说是叫最萌身高差了吗？现在就叫了。对，哎，那你看，哎，哥这个身高行不行？对于你来说嘛，行不行？
行，那怎么不行？哦，就可以是不是？对，哎，那再不行那得两米了。哎，咱们小声一点，你跟哥说实话，你是不是也瞧上我了？你对我也有点意思啊？有一点点吧。哎呦，我一看你那个眼神，我就知道了，妹妹。哥，你不是说小点声的吗？啊，小声一点，咱小声点，别让表哥听到啊！别让表哥听到，斌哥，表哥听到了，哎，又来说我们了。那他说你，也不是说我。哎呦，那你看，那你看，妹妹，哎，那我这个身高也可以啊，哎，那长得呢？还有什么别的方面吗？长得？对啊。你长得还算个人样。哦，哎呦，怎么能这么说呢，妹妹？就是还可以，是不是啊？对，还可以。啊，整体来说，你还是看得上我的。对。哎呦，那就行嘛。那等一会儿，等我表哥和他那个女朋友走了之后，咱们俩，哎，也去镇上去逛一下。咱们俩也去镇上逛。对吗？就咱们两个，行不行？行啊。真的吗？真的。咱们两个，哎，你听我说，妹妹。啊，不行，我要拒绝你的。他说欲擒故纵，是不是？哎呦，你别听我表哥说嘛。咱们小声一点，小声一点，妹妹。你表哥不是说的吗？欲擒故纵，哎，我要拒绝你不行，哎。你别听我表哥说，咱们俩聊咱们的，是不是啊？嗯，我们两个聊我们的。我们等到一会儿，我表哥走了之后，我悄悄的，我带你去镇上去玩，行不行？带我去镇上去玩。对，带你去看电影。看电影。对。行。行不行，妹妹？行。但是你看看，你能不能，哎，到时候，哎，是不是啊？什么？能不能，哎？哥单身那么多年了，还没有牵过女孩子的手呢。刚刚握手的时候不算吗？哎呦，那就不算握手嘛，那肯定不算是牵手嘛，是不是，妹妹？到时候咱们去镇上，我带你去看电影的时候，你牵着哥的手，行不行？牵着你的手。对，牵着哥的手。我有点不好意思。哎呦，那你看，妹妹，这个不要不好意思，你刚不是说也瞧上哥了吗？对啊，哎，你不是说也对哥有意思，哥一下就看出来了，一下就看出来。对，哥看你也挺有感觉的嘛。看我也挺有感觉的。对吗？要不然我不会。你也看上我了。也不会答应我表哥的嘛，啊，是不是啊？那你也看上我了。虽然说我表哥也是心好嘛，心地善良嘛，但是。可能他也替你着急了。对，我表哥也挺着急的，我们家都挺着急的，我表哥。都那么大也没找对象，别说我了，我表哥也没找对象，也没找女朋友。表哥不是和我姐姐在一起了吗？哦，他们俩在一起了。对呀，啊，刚刚都叫我小姨子了。哦，都叫你小姨子了，是不是啊？对啊。哎，那是不是那回头那我喊你姐姐，要喊嫂子了？对呀，啊。啊，对呀，啊，就是说你同意咱们俩了，是不啦？你这我不同意咱们俩，你也得喊嫂子呀，不是吗？哎呦，那还不一定啊。你要是不同意的话，我喊她姐姐，不喊她嫂子。你要同意的话，我就喊嫂子。一会儿，行不行？不对，哥，你反了。怎么反了？哎呦，你听我说，妹妹，这是拉近关系的。哎，喊嫂子吧，就显得近，是不是啊？就一家人嘛。啊，哦。咱们现在还不是一家人。喊姐姐显得近呀。哎，那喊谁都能喊谁姐姐嘛，但喊谁都能喊嫂子嘛。那倒也是啊。是不是，妹妹？是，还是你聪明。哎一会儿咱们俩，你看咱们俩聊一聊，那晚上的时候呢，哥带你去吃个烧烤，看个电影，看个电影，行不行？那有什么信号看电影嘛？哎呦，哥带你去看那个爱情电影。带我去看那个爱情谈恋爱的。谈恋爱的。对。哎呀，行不行？有什么谈恋爱的，都是分手之后的遗憾。哎，你离哥近一点嘛，别离那么远，现在就咱们两个人，是不是啊？我离你近一点。对，离近一点嘛。你别贴我贴脸开大，行不？哎，行，这样就行，这样就很近啊。我有点热，哥，能找个凉快的地方吗？哎呦，热可能是哎，你看到哥了，可能就有点热嘛。哎呦，妹，那你看，那你看啊，哎，那咱们俩晚上，哎，哥带你去镇上，你们镇上，哎，咱们去吃个饭，行不行？再喝点那个八加一，再喝点八加一。对，哥哥，我酒精过敏。哦，不能喝是不是啊？对，我是一个酒精过敏的帅哥。哎呦，少喝一点嘛，行不行？少喝一点，对吧？也行。哦，少喝一点可以是不是啊？对。哎，你看这，刚刚大哥了，刚刚那个我表哥不是吗？嗯。哎，不是觉得咱们俩也挺合适的不是吗？咱们要也要把握住这个机会嘛。
是不是啊？他想撮合我们俩，是不是？对，哎，你不是，哎，你不是也想找男朋友吗？刚刚听你说啊。对啊。哎，我就行嘛。你就专一。专一啊。对。但是我感觉你可花心了，哥哥。哎呦，我们村没有比我更专一的了。是没有比你更花心的了不？更专一的了。真的，我感觉你可花心了得。哎呦，中央空调那种类型的。哎呦，那妹妹，那你是不了解哥啊？你要了解哥之后，哎，那你就觉得哥特别好。真的吗？对，那肯定的。哎呦，我很注重小细节的。小细节啊？对。哎呦，细节男神知道什么意思吗，妹妹？哎，不会说的就是你吧？哎，我就是注重细节的那种。你就是注重细节的那种、啊。哎，手凉不凉？来，哥给你捂一下。哎呦，哎呦，哥，你手还挺软和呢，妹妹。哎呦，我不是，我就试一下，你看你手凉不凉？男孩子注重细节嘛。啊、哦，注重细节，这也叫注重细节。对呀、啊，你看，哎，那你渴不渴？等到一会儿，哎，咱不带咱表哥，我带你上镇上去逛一下，去给你买点好看的小裙子、小衣服，是不是啊？行呀、啊。再给你，哎，我最喜欢买衣服了，是不是啊？哥再带你吃冰淇淋，行不行？行。真好看，是不是啊？哎，咱们点点关注，好看，觉得这个妹妹好看的话，咱们这个地方点关注啊！感谢各位大哥的关注啊！听我说，咱们一会儿不带咱表哥，不带我表哥，行不行？行。感谢各位大哥的关注啊！咱们这个地方点个免费的小关注啊！哎，咱们一会儿吧，哥带你去那个镇上去逛一下，带你买身好看的小裙子，再给你买个首饰，怎么样？好啊。行不行？好呀。到时候你看。哥，等到晚上的时候，咱们再去吃一点，哎，吃一点小烧烤，是不是啊？哎、那是不是让、啊、你太破费了？哎呦，遇到心爱的人要把握住吗，妹妹？要把握住。对，缘分这个东西一定要把握住，把握不住那就可能就是别人的了。那这话说的也对吗？是不是啊？也对，哎，是这个道理。哎、你看。大哥们、嗯、咱晚上要不要去带这个妹妹去吃个饭、啊、我们俩单独去吃个饭，如果说你们觉得要的话，咱们公平扣个一行不行、啊、我看多少大哥哎觉得咱们俩合适的。哎，那你看妹妹、嗯、咱们你们镇子上还有什么好玩的地方吗？也没有什么好玩的地方了吧。那你看哥不能光带你买衣服，光带你吃饭吗？那我们去玩什么？对啊，哎，你们这个一会儿这个山上有没有好玩的地方吗？山上这都是像这样的小树林，哪有什么好玩的地方？不是，他们小情侣谈恋爱都去什么地方？一会儿咱偷偷的等到表哥跟那个他女朋友聊天的时候，咱们跑过去。哎，这样不太好吧？不带咱表哥吗？去偷看别的小情侣啊？哎，咱不是偷看，是咱们两个。咱们两个？对，咱们两个去。哎，他们那个哎。小瞎聊小情侣那个地方啊，行不行？是小情侣那个地方、啊、对吗？你们山上有没有那种小树林啊，那种哎小亭子了，咱们去那个地方坐一坐。你表哥我表哥一直在我身后，我心里还挺那个的。干嘛发怵呀？对，我挺表哥呀。哎呦，有些时候那不行嘛，是不是？让我表哥听到了，哎，也不太好嘛。那你表哥，是不是啊？也是嘛。哎，就是说，等会儿我带你去玩一玩嘛。可以啊。带你去，哎，我不是开车过来了吗？嗯呢。哎，哎，我带你去开车来的不是吗？来的时候，表哥就跟我说了，他说有什么那个，哎，庙会好像是什么地方，那个是吧？对。哎，你看，能不能带我一块去啊？带你一块去可以啊。哦，行。哦，你可以带我去是不是啊？可以啊，但是不对，你说你不是看上我了吗？你这还要去庙会？哎，去庙会也不耽误，对，去玩嘛，又不是去干嘛，是不是啊？你那个庙会不就是年轻人去玩的地方吗？不是呀、啊。那是什么？那是没有成家的男生女生会去的。哦。哦。哦，那你现在带我去嘛，咱们去玩一会儿嘛，去庙会那个地方行不行啊？去玩一会儿啊？现在去啊？对啊，咱们现在去嘛？你哎，那走。那你看看，哎，那咱们俩先去嘛，行不行？咱们俩先去、啊。对，咱们俩先去。这不带你表哥啦？不带，不带表哥。不带表哥了。哎，
咱们俩谈恋爱逮什么表哥啊，是不是啊？那行嘛。哎，来悄悄的，咱别让表哥，咱别让表哥看到，行不行，妹妹？哎，那你也悄悄的，你那么大一只呢。哎呦，咱们哎，悄悄走，快点走，快点走，妹妹，快点走，快点走，别让表哥看到了。快快快，咱们俩单独的去那个地方去逛一下，行不行？去那个庙会上玩一会儿，等有好吃的给你买一点好看的小裙子了，好看的。小，你去哪呢？哎，小姨子，哎，你看，还让我表哥看到了。我就说了，你悄悄的，你太大一只了。你们聊聊，聊聊。哎呦，你怎么又被他带走了呢？哎呦，不是表哥，他说带我去玩。啊？带我去玩？不是，你过来，你过来。不是，你这个不是叫你不要那么主动吗？这刚认识，哎，哪里主动了呀？还没开始主动呢，他比我还主动。你表弟挺着急的。哎呀，表弟，你这个，你带他去哪呢？哎呦，刚刚不说了吗？要去那个庙会那个地方。来来来，快回去一下，热死了这里。不是，你觉得表弟怎么样？一不小心就把你拐跑了。我跟你讲，哎，妹妹，我跟你讲，你可不能这么主动，知道吗？哎呀，我还没来得及主动呢，你表弟挺着急的，哥。哎呦，看你也挺着急的，怪着急的。哎呦，我还没你表弟着急。你不能这样子，知道吗？不能这么着急的，是不是啦？你要，哎呀，那你要懂得拒绝他嘛，是不是？那咱第一次你跟他出去玩呢，那不行啊。那以后怎么办？没办法，你表弟是不是大哥们？会说了，哥。他会说了是吧？对，花言巧语的。那你喜不喜欢他？说的我都有点小小的心动。哎，你心动啊？你心动你也不能表现出来嘛。心动也不能表现出来。哎呀，哎，哎，你怎么跟我妹妹单独聊上了还？什么意思，什么叫我跟你妹妹单独聊上？你瞎讲。我不是刚我表弟把带要带他出去玩嘛，我不是喊回来吗？喊回来的。啊，对呀。哎呀，那大哥们，那你们觉得他们两个合不合适呢？哎呀。我想喝口水，请你等一下，等我妹妹去喝口水。那你们觉得合不合适啊？哟，姐姐多大了？姐姐二十。姐姐二十。啊，合不合适？哎呀，刚刚不是叫你们聊五分钟吗，大哥们？你们帮我看一下他们合不合？哎，你站过来啊。哦，你站过来啊。哦，站妹妹旁边。对呀。哦。哎呀，这个，哎，我不想当那个哦，你知道吗？我在那边。哎，妹妹。那你们说他们两个合不合适呢，大哥们、哥姐们，你们说他们俩合不合适？啊，想看妹妹和表弟是吧？你看他们俩在这啊，合不合适，大哥们？啊，合适打个合适啊，合适我就，等一下我就把，叫我对象啊，把那个号码给你，啊，行不行？把联系方式给你，大哥们合不合适？对呀，你们刚不是看那么久吗？啊，合适打个不合适啊，不合适打个不合适啊，不合适我就叫我表弟回去了，啊，合不合适呢？你们觉得合不合适？啊，合适的打合适啊。哦，对，合适打不太合适吗？合适啊，到底合不合适啊？合适个毛线啊！不合适是吧？哎呀，那不合适，那这样子吧，啊，我跟我表弟聊会儿，哎，我先跟妹妹聊会儿。哎呀，你过来，过来跟你说话，不要着急。哎呀，他们说你们不太合适。他说我们不太合适啊。不太合适。他们从哪一点看出来的呀？哎呀，他说我表弟啊，人不太行。人不太行啊。可能比较花心。哎呀，那不太合适，那算了吧。那算了。那算了吧。哎呀，那行，那你等一下。那人不太正经的，人太花心的，那要他干嘛啊？啊，哦，那肯定嘛，是不是啊？不够糟心的呢，是不是？哎呀，那到时候倒是找一个比他更好的，那肯定行嘛，行不行？你别着急啊，那我跟我表弟说一下，我先叫他回去，好吧？行。啊，哎，表弟你过来，表弟。哎，表哥。哎呀，你怎么样？喜不喜欢这个女孩子啊？哎，挺好的嘛，我感觉。啊。挺好的，你看。哎。多好。那这样子。挺好的。挺好的。对。你挺喜欢的。哎。他刚刚不说了吗，哥？他刚刚说了，也喜欢我嘛。也喜欢你啊？对，这人家不喜欢你哦。啊，他们说不合适，我们这边大哥说不合适，你们俩。他亲口说的，哥呀，他亲口说的喜欢我吗？他说你长得比较高，身高不太合适。哦，不是，那这样他自己跟我说的，身高可以啊。哎呀，我再给你介绍一个嘛。再叫来一个。啊，行，行不行？那你听哥。啊，那我听我表哥的，行不行？行，行是吧？行。哎呦，大哥们，
你过来呀、啊，瑶瑶，你过来呀、啊。哦，来了。哎呀，他就觉得他们俩不太合适。不太合适啊？你不是还对他们说身高不太合适？不太合适，那我还有其他的姐姐妹妹呢。还有妹妹。哎。哎呀。哎，小玉怎么样？小玉啊。啊、嗯。小玉啊。啊、嗯。瞅瞅，叫过来瞅瞅。让他们看看。你的命，你们的眼睛就是尺。你看我，哎、这个呢？这个这么高的，也过来我看看。晴晴啊，晴晴也行。嗯，晴晴也行。对，晴晴是吧？腿长。哎，面都长。大干嘛？那你们觉得哪一个跟表弟比较合适呢？啊，等一下我表弟，你想跟谁聊啊？你就说你。哎，你觉得哪个？别一会儿又不合适又这个。哎呀，没关系嘛，妹妹表弟。别一会儿又不合适啊，大哥们，你站过来嘛，你大哥们瞅一瞅嘛，我眼光不行，我直播间大哥们眼光还不行吗？对。哎呀，大哥们，那你觉得哪一个跟他比较合适啊？啊，左边的红衣服扣一啊，右边的扣二。那等一下，表弟，那你最后一次给你最后一次机会啊，你可得自己好好珍惜啊。行。那等一下，我让我表弟他们一定要跟他们自己聊聊，好吧？左边的扣一啊，右边的扣二，大哥们，扣起来啊，扣起来。对对对，扣起来。左边的扣一，右边的扣二啊，对，扣起来，扣起来。我看一下啊，你等一下，我让表弟跟他们单独聊聊啊。那大哥们、哥姐们啊，那你等一下，你们看，看啊，你们帮我看一下啊，他们两个合不合适啊？帮我们帮他出出主意啊，把控把控。都扣二是吧？扣二是黑衣服的是吧？那行，表弟你过来。那你跟。那你跟这个，他们身上好香啊，这个、哥。不是，你没见过姑娘。哎呀，是不是是那么多年了吧？香是香啊，我也觉得挺香的。哦，你也觉得挺香是不是啊？我也觉得挺香的。哎，那个、跟、哦、这个是啥？这个叫啥名字啊？他晴晴。哦，晴晴。嗯。哦、叫晴晴是不是啊？嗯。哎，你跟他聊会儿，好吧？去冰山聊会儿。行。我给你五分钟啊。哦，又哎呦，五分钟，哥。五分钟。不是，你一会儿。最后一次机会了。啊、哦，最后一次机会。嗯。行行行，那咱们再聊一会儿吧。五分钟够了吗，哥？够了，够了。够了没有，妹妹？够了没有？够了。够了。聊，你看。啊。那哎，咱们俩再聊一会儿嘛，行不行，妹妹？你刚才和我妹妹聊的什么？哎，我们俩这么久呀？我们俩就聊一下，哎，互相聊一下家庭情况嘛，别的没聊。别的都没聊，聊那么久啊？对，就光聊一下家庭的情况。他问我家里有几个人，什么工作啊？啊、那你家里几个人啊？我家里啊？嗯，就我一个啊。就你一个啊？对，刚那个是我表哥不是吗？你表不是亲的？哎，当然不是亲哥了，那是我表哥，嗯、是不是啊？嗯。哎，那你看妹妹，哎，那你觉得，哎，那你觉得我行不行？你行不行？我怎么知道你行不行啊？哎，不是，哎，刚刚站那个地方不还挺好的吗？什么又挺好的了？什么时候我说挺好的了？哎、不是，你听我说，就是你看我的、哎，身高了，各方面了，哎，怎么样嘛？你觉得你自己觉得咱们俩合不合适？我觉得你，嗯，身高挺合适的，别的我不知道啊。哦，身高挺合适的。对呀、啊，你这看着有点没有劲儿呀。没有劲是什么意思啊？就是没有头像，没有头像，大哥们。就是没有劲儿。哦，要力气大的是不是啊？对。哎呦，那你看这个，哎，咱先不说这个啊，妹妹、啊，这个肯定，哎，肯定是可以的，哥肯定是可以的。哎，你听我说啊，妹妹，啊、主要是什么嘛？嗯、我表哥吧也挺着急的嘛，也挺，对嘛？我们家里，我们整个家族嘛，就我们两个单身嘛。姐姐看上了吗？哦，看上了。你不知道啊？他们俩看上了，那还没那个嘛，还没公开嘛，那不是啊？啊，对，你不知道是吧？对，家里人还都不知道，啊，是不是啊？所以说，你看到时候我表哥带一个女朋友回家了，我跟我表哥一起出去的，啊、我回家了，我没有女朋友怎么行啊？你要是你家里人肯定都得说你、啊、我妈妈肯定我爸爸妈妈又得说我嘛。嗯，我爸爸，你不是家里就你一个人吗？还有爸爸妈妈兄弟姐妹一个人啊。哦，对不起。哎呦，你看你那边想什么呢？自己一个人不是、哎，兄弟姐妹一个人。嗯，独生子女啊。对，独生子女嘛，独生子嘛。那挺好的，我们家
全部我们家很多人。哎，我跟你说，我们那个地方男孩子特别多，都找不到，都找不到呢。啊，那和我们这边反过来了。反过来了。啊，意思就是我们这边你看呀、啊，就像我们家一样，全部都是女孩子。哦，全部都是女孩子啊。对呀、啊，你看这。一步两步一走，全部都是。哎，不是，哎、不是又聊偏了，又聊偏，不是什么呢？就是想问一下，你觉得，哎，你觉得哥行不行啊？你行不行？对，咱们俩是、咱俩就是在一起，你觉得合不合适吗？合不合适啊？对啊。嗯，一半合适吧。一半合适啊？对，一半合适。我刚认识你啊。哎，一半合适挺高的了。你看，一半合适。那就你光从哎外面你看着就是外观各方面呢、你觉得咱们俩合适身高了这方面了？对，身高很合适呀。你这怎么和我姐姐聊上呀？啊，不是。你怎么和我姐姐聊上了？不是，那就是聊聊嘛，就是啊，就想。你不是去喝水了是不是？你不是说你看上我了的吗？哎，我表哥说你没看上我啊。哪有啊？表哥胡说呢，我表哥说你瞧不上我。哎呀，你不是说你看上了我吗？你还跟我姐姐聊呢。不是啊，不是 你听我说，哎，咱们到这个地方吧。我不，我生气。哎，你别忘，你不是你听我说吗？我生气，我不听了，听你说了、哎哎。你听我说，刚刚嘛，那是我表。我不想听你说了，我生气。哎，我不是，你听，你不是你别气嘛，别气。我不。哎，别生气。生气。哎，你听我说嘛。拖鞋揍你。你先听我说，妹妹，刚刚是我表哥说的。哎，你别走嘛，你别走嘛。你就是心里没有我。哎，你别走嘛，你听我说，哪？你就是又看上我姐姐了。没有，刚刚我表哥说我们俩不合适。我表哥说的，不是我说的嘛。你那么听你表哥的话呀？你说你心里喜欢，你说你喜欢我的，听你表哥说不合适，你就对啊，你就找我姐姐了，生气。不是，哎，你听我说嘛，刚刚我还跟我表哥说呢，我说我瞧上你了。那然后呢？然后我表哥说你不喜欢我。你表哥说我不喜欢你。对啊。他说你花心。哎呦，他没说我花心。他说的是你不喜欢我。他说他和我说的是你花心，说你这个人不太正经。哎呦，那我那表哥那肯定没安好心啊，我表哥啊。啊，我表哥肯定没安好心啊，是不是？咱这样说，你表哥是不是不太好呀，哥？哎，他听不到吗？听不到啊。对，他在我面前的时候，我不敢那么说。他现在不是没在面前吗？是不是？那你不怕我给你表哥告状啊？我相信你。相信我？对，我相信你嘛。那行。哎，但是你说真的，你是真的瞧上我了吗？真的啊。真的喜欢我？那我干嘛刚刚过来嘛？你在质疑我是不是？我不知道。哎呀，你又是在质疑我，又是找我姐姐聊的。不是干嘛？你这个人，你这个人真坏。你表哥说的真对。哎、不是，你听我说，刚刚姐姐那不是我，是我表哥安排的吗？表哥安排的，你说你喜欢我不是吗？那你表哥安排的，你就和我姐姐聊上了。还是啊，他说你不喜欢我。肯定是你主动先找到我姐姐。哎呦，那怎么会呢？那怎么不会呢？刚刚我表哥给我介绍两个。你表哥还给你介绍两个？给我介绍两个让我挑呢。让你挑？对，我都没说话。哎呀。我都没挑。都没挑。我说了，我说我刚对刚刚那个，哎，挺有感觉的嘛。我哥是，然后就说了，就说咱们俩。不行，不合适。他说你瞧不上我，那你就和我姐姐聊了。你都跟我表哥说了，你瞧不上我。哪有说，是他跟我说你花心的。哎，我一点都不花心，我最专一了。大妹，你们觉得我跟这个妹妹合适吗？合适的话，咱们扣个一，行不行？哎，真的啊，妹妹，你听我说啊，刚刚嘛，我不是那个意思啊。我不想听你说，你爬个树给我看，我听你说。爬个树？对。这树怎么爬嘛？哎呦。你等一会儿嘛，等一会儿，合适是不是啊，大哥们？啊，都合适是不是？你看，直播间，哎，刚刚我表哥就是哄我啊，他刚刚说。刚刚你表哥说的不合适啊。刚刚我表哥说是公这个手机里大哥们都说不合适，这不都说合适吗？都说合适啊。你不会也是哄我的吧？哎呦，怎么能这么说呢，妹妹？哎，你听我说啊，妹妹，你听我说啊，其实我刚刚也瞧上你了嘛。
就想也瞧不上我，也瞧上你了，想跟你，就想跟你聊一聊，要跟我聊一聊，对，是不是啊？没有别的意思，没有，哎，我也不会对别人那个样子嘛。你要相信我嘛，咱们刚刚聊那么半天，不白聊了吗？这个老婆娶了发财，是不是啊？那当然嘛，都是我旺夫的。哎呦，旺夫呢？对，他们就是所有人见我都说我面相旺夫。那咱们俩太合适了，是？你是想让我旺你是不是？哎，那咱们俩，你旺我不就是你旺你自己了吗？那倒也是嘛。是不是啊？那也是。哎，你看，那你说句真心话啊？哎，咱不听我表哥说啊。那你给哥哥说句真心话，哎，那你到底瞧没瞧得上我？瞧上了嘛，要不然我还过来干什么？哦，有那么点，也有那个意思了，是不是啊？对呀。啊，也瞧上哥了。对啊。哎呦，你看我就说嘛，我就说你瞧上我了嘛。哎，那等到一会儿，咱们再趁表哥不注意，咱们再去那个地方聊。哎，咱们再在那个地方再聊一会儿，我就怕表哥，哎，又不让我们聊了。让我们聊了。对，你这个太大一只了，你得悄悄的，你刚刚发出动静了都。哎，咱们一会儿从那个小路上过去行不行？从那个小路啊？对。行，咱们单独的去聊，不带表哥了。行，合适是不是啊，大哥们？合适啊。这哎，你们觉得这个妹妹漂不漂亮？漂亮的话咱们扣个一行不行？咱们左上角这个地方点点关注啊，公屏扣个一，我看一下有多少人支持小弟把这个哎妹妹娶回家当老婆的。感谢各位大哥的关注啊，感谢各位大哥关注啊。你看妹妹，你听我说啊，你听我说啊，我那么多年也没找对象嘛，也一直单身嘛，一直没有遇到合适的，但是我看你第一眼，我觉得你就是我未来的老婆嘛。真的呀？哎呦，你看我看哥的真挚的眼神像假的吗？你不会是哄我的吧？毕竟男人都会花言巧语的。哎呦，那你看妹妹怎么能是哄你的呢？哥对你绝对是一心一意，绝无二心。哎呀，每个男人都这么说。那你看，那你就这么看，你觉得哥是哄你玩的吗？嗯，你这说的我半信半疑。是不是？刚刚哥不还说了吗？要带你去镇上去看个电影，去哎吃个烤肉，吃个烧烤嘛。嗯，行啊，那我相信你嘛。是吧？咱们一会儿。咱偷偷的从后面那个地方过去，别让表哥看到了。让表哥看到的话，哎，又不让我们两个聊了。哎，后面那没有路，哥，后面没有上去的路。啊，没有上去的路。对，咱们从这个地方吧。哦，从这个地方。从这个小道，咱们偷偷的。那表哥看到了，那怎么办啊？不是，我现在我挺怕我表哥的。真的，你别笑啊，妹妹，我现在我挺怕我表哥的。为什么？咱们俩现在。不都聊得挺好的吗？别一会儿表哥，哎，又给我介绍别的，又说，哎，你不喜欢我，又说咱们俩不合适了什么的。那你不应该是高兴吗？红包是不是？行，一会儿咱们给这个妹妹，咱们加妹妹一个好友嘛。哎，我觉得合适吗？对啊。哎，刚点，哎，那你听我说啊，妹妹，咱们一会儿趁表哥不注意，你快点。哥牵着你的手，咱们跑过去，行不行？咱们跑过去啊？对。但是你太大一只了，哎。哎呦，那你看。你那么大一只。哎呦，那不是他们都说了吗？最萌身高差嘛，不看到了就在一起，是不是啊？行，大哥们都说了，咱一会儿就让表哥看到，行不行？咱们手牵手，就站在表哥的面前。你不是说你挺害怕你表哥的吗？大哥们都这么说了，咱们今天就。哎，豁出去了吗？豁出去了。对，行不行，大哥们？咱们今天就一会儿就豁出去了，就让我表哥看看，行不行，大哥们？咱们这个地方点点关注啊，一会儿小弟豁出去了，咱们公屏扣个，哎，咱们这个地方左上角啊，咱们给小弟点关注啊，点关注，咱们一会儿把这个妹妹啊带到表哥的面前，就给我表哥说，就认准这个妹妹了，不挑了，不挑了，对，不挑了，不挑了，不挑了，哎呀。就瞧上你了嘛？就瞧上我了。对。那我相信你吗？哎，这就对了嘛！你看，等到晚上，咱们刚刚不聊的也挺好的嘛？感谢各位大哥的关注啊！咱们刚刚不聊的也挺好的嘛？等到晚上啊，哥带你去吃个小烧烤，带你去看个电影。行。是不是啊？行。哎，
你看他们一会儿表哥嘛，他同意也得同意，不同意也得同意，不同意也得同意啊。对、哎、今天我就哥就认准了，就认准我了吗？对，就认准你了。哎呀，我看你笑的一直哎，那个眼神看哥都放光了，妹妹都放光了。对，从哪里看出来的？我可不是奥特曼哦，眼里有光啊，眼里有光，你看哥的眼神眼里有光。哎呀，那晚上吃好的那不有光吗？哦，原来你是看到听到吃才有的光啊。哦，不是看到啊、不是看到哥哥才有的光、啊哦、我是因为和你能和你一起吃好吃的。哦，能和我一起吃好吃的。对，那要是哎不吃好吃的呢，粗茶淡饭呢，那和你一起也可以啊。哦，也可以，是不是、啊、眼里有我，是不是大哥？我也觉得妹妹眼里有我啊。哎，那你听我说话、啊、妹妹，大哥们都说咱们俩合适，又说你眼里有我，我也是这么觉得的。哎，光我眼里有你有什么用？你的眼里也有我呀。哎呦，我刚刚表哥让我们俩站在一块儿的时候，哎，我心砰砰跳嘛，知道砰砰知道什么是心动的感觉吗？妹妹，知道吧？心动是什么感觉？就是心跳加速嘛。就心跳加速，是不是啊？刚刚我在你旁边都冒汗了，都有点冒汗了。对，紧张的嘛，心跳加快嘛。哥，你确定不是天气热的吗？哎呦，这点热还难不倒我吗？难不倒你、啊。对吗？还能坚持住，但是心动的那种热是坚持不住的。哦，心动的那种热是坚持不住的。对，刚刚哎，心动了一下，你这女人好是不是啊，大哥们？咱们现在给妹妹，你看，妹妹。直播间大哥们也都说你挺好的，我也觉得你挺好的。那你不是你也觉得我挺好的吗？对啊。哎，那你看，咱们俩，哎，是不是现在就是算是直接在一起了呀？哎呀，你这当然不是啦，不算在一起了呀。你这在一起要那种就是特别正式的那种说出来嘛。哦，正式的。对啊。哦。要怎么正式啊？那还要那种玫瑰花，还有单膝跪地那种吗？啊，那单膝跪地倒是不用的。那你至少要有一束花、或者是一个东西来表示，你说我喜欢你，你愿意和我在一起吗？对吧？算正式的吗？不清不楚开始的，这算什么吗？哦，对，你看你说的也是啊。哎，那你看妹妹，哎，那你能不能教我你们这两句方言啊？教你我们这两句方言。对啊，你们这当地的语言嘛。嗯，那你想听什么呢？想听我喜欢你怎么说？我喜欢你、啊。对。也没有什么，就是把我变成俺。俺喜欢你。是怎么说的吗？你叫喜欢你。哎，你看看你，哎，你这不就是对哥表白了吗？不是，你这是说让我教你方言呢。你刚不是说要差一个表白不是吗？你这不是对哥表白了吗？这不就、啊？你这不算，这怎么能算的呢？哦，这不算，必须得哥说是不是啊？那当然嘛，这种事情哪有女孩子说的嘛。你刚刚你表哥也教我了，咱们女孩子要矜持。哦，要矜持一点。对。你看，咱们不就是看对眼了吗？还要什么矜持？咱们就直接在一起得了嘛。那不行，咱不能不明白。咱们一会儿直接牵着手，在表哥面前。那不行。直接你就直接跟你姐姐说，这是我男朋友吗？那咱不能不清不楚、不明不白的就开始了呀。不清不楚是不是啊？对啊。你看，等到回头我回家的时候，把你带回家怎么样？你把我带回家这算什么呀？又没在一起，你把我带回家？我表哥都把你姐带走了。哎，那他们俩在一起了吗？他们俩也没在一起，也没有正式啊，他们刚认识不是啊？那他们俩的事情咱怎么能知道呢？哎，你听我说，妹妹，哥主要什么意思呢？也是觉得咱们俩一方面也挺合适的，二吧，你看你长得也挺好看的，哥确实也瞧得上你了。你就是看我长得好看呗。性格也好啊。真的吗？啊，盐盐嘛，可甜可盐嘛。对啊。是不是啊？对啊。哎呦，那你看这不就对了吗？哥也瞧上你了，你也瞧上哥了，那咱们俩这不就是天造地设吗？缘分吗？这个东西啊。对啊，哎，你相信缘分吗，妹妹？相信。你看咱们俩隔得那么远，是不是啊？隔1000多公里呢。啊，你是哪里来的？南方哪里的呀？哦，从
从湖南那边过来的嘛。湖南呐、啊？对。那你怎么没有湖南的口音呢？哎呦，经常在外面嘛，跟我哥到处跑，全国各地跑，时间长了嘛，那口音嘛就标准一点嘛。我的普通话要比我哥的好。嗯，你看出来了。哎呦，那你看，咱哎，那你觉得哎，我哥哎不是我哥啊，跟你姐姐合不合适？他们俩合不合适？他俩。对吧？他俩算合适的吧？哎，那你就是你有一个这样姐夫，那你愿意吗？只要他对我姐姐好就可以了呀，这有什么愿不愿意的，只要我姐姐幸福就行了。哦，对你姐姐幸福就行。对啊，只要我姐姐就幸福就行了呀，只要他对我姐姐好嘛。哎，咱就别管那么多了，咱们俩幸福不就行了，妹妹是不是啊？咱们俩幸福不就行了？咱们俩过好咱们俩的，是不是啊？哎呦，你现在就开始咱们俩了对吗？还没开始在一起呢就咱们俩了。这不马上就在一起了吗？马上就在一起了啊！咱现在不聊得挺好的吗？有这个感觉了，我们已经有。有这个感觉了。对呀、啊。是不是啊？那也算有一点点的吧。有一点点。那。现在怎么又是一点点了？那你这，毕竟还没有正式开始嘛。感谢各位大哥的关注啊！啊，没有正式开始是不是啊？那等到晚上行不行？晚上哥带你去吃个烧烤，然后路边那边，哎，再给你买朵花。再给我买朵花。对。好啊。再给你买朵花，然后晚上咱们再去，哎，看个电影，再哥哥再给你买身小裙子。行呀。行不行啊？行呀。那咱们还带表哥吗？嗯，这不看你了吗？哎呦咳咳，那表哥不是还跟你姐姐还在一块儿不是吗？对啊，还有你们家那么多，你还有那么多姐姐，还有那么多妹妹呢。对啊，那咱们都带过去吗？都带过去啊，你的车能我这不是这是在问你吗？你的车能装下那么多人吗？那肯定有，车大呀。车大呀。对。那你不是想和我单独的一起吃饭看电影的吗？所以说我是在问你呀，还用不用带他们呀？不用的话，就咱们两个。那就咱们两个嘛。哦，咱们俩单独是不是啊？制造一点私人空间是不是啊，妹妹？对啊。哎呦，那行啊，那没问题啊。那你看啊，要是到时候的话，咱们两个看看能不能哎牵牵手啊什么？牵牵手？对吗？关系更近一点嘛。现在关系挺近的了呀。现在怎么近吗？现在关系这聊天聊的还不近吗？哦，现在咱们只是光聊天嘛。还想干什么？哥，还想是不是啊？男女朋友嘛，最基本的牵个小手，应该这都很正常的嘛。嗯，这种问题你不能直接问的，你一点都不懂得制造浪漫。哦，制造浪漫。对，一点都不懂的。哎呦，你看，这不是没有谈过女朋友吗？木讷。对。木讷。对。木讷是什么，哥？就是比较木讷嘛。你们那边的方言吗，哥？差不多嘛。所以说，哎，我之前没有谈过嘛，没有谈过对象嘛，没有谈过那块，所以说也不知道怎么跟女孩子聊。哦，但是我看你这挺会说的呀。哎呦，没有多会说，那是什么？那是遇到了，主要是遇到了你嘛，合适的人。刚刚不说了吗？遇到合适的人要把握住嘛，是不是？缘分，这个东西要把握住，咱们不能。只有缘没有份，咱们要有缘也有份，是不是，妹妹？这话说的对吗？哎，那你看，哎，那你看，你还有没有什么想让哥带你去的地方？你们镇上有什么好玩的吗？镇上？哎，对，你刚刚不是说有那个庙会，不是吗？对啊。哎，咱们等到晚一点的时候，咱们去那个庙会上玩一下。去那个庙会上玩一下。对。但那个庙会都是单身的男女去的哦。单身的男女？那不单身还不能去吗？哎呀，这你不单身去那里看什么啊？哦，咱们俩去那里逛嘛，手牵着手一起去那里逛逛嘛，去那个庙会是不是啊？嗯，那也行。人肯定很多是不是啊？那也行。你看，人要是肯定很多的话，咱们俩到时候去那个地方去逛一下，买点好吃的，买点好看的衣服了什么的。哥，你渴不渴呀？怎么了，妹妹？
我带你去喝水啊，怎么了？在这聊那么长时间了，我怕你口渴。哎呦，你看啊，妹妹这人还挺好呢，还懂得关心哥呢，人美啊，心也美。那回头那哥要是娶了你了，那肯定是全天下最幸福的男人嘛。对呀、啊，谁娶了我就谁就是天底下最幸福的男人嘛。那你这说的哥属实有点心动了。你刚刚没有心动吗？刚刚心也动了，现在心更动了吗？现在心更动了。对。怎么啊？我带你去喝水啊。喝水？去什么地方？去我们家呀、啊。哎，去你们家？对呀、啊。哎呦，不好吧？怎么不想去啊？不是。你不想去就算了。不是，你听我说嘛，妹妹。哎，你现在你姐姐都在这边，你家里还有人吗？现在？家里啊。家里没有。没有人。对。没有人，就咱们两个去，那能合适吗？你喝口水又不干什么，喝口水就出来了呀。你在门口等着就是了。哦，在门口，那还不能进去吗？就咱们两个人进去，你进去也行。啊，也行是不是啊？也行。你看，我妈妈之前跟我说哈、啊，要找对象哈、啊。要找一个看看女孩子的房间，女孩子的闺房看看干不干净，要找一个干净的女孩子，因为房间干净这个女孩子一定很好。那走吗？真的吗？大哥们咱们去不去啊？刚刚这个妹妹哎一直说要邀请小弟啊去他们家去喝水，他们家里没有人啊，咱们要不要去他家去喝口水，去坐一下休息一下，要的话咱们公屏扣一行不行？咱们公屏扣个一哈，咱们左上角这个地方点点关注啊，帮助小弟啊，第也是第一天直播哈、啊，帮助我表哥点点关注，然后做做数据嘛。那你看看，感谢各位大哥的关注啊。咱们如果说去这个小妹家的话，咱们公屏扣个一，咱们一会儿小弟就带你们去这个小妹的家里去看一下，去喝口水休息一下，都行是不是、啊？都说去是不是、啊？那行，那妹妹，妹妹，咱们偷偷的去。怕什么嘛？就让我哥看到。你有点吓人，哥，你刚刚把我吓着了。不是，就让我表哥看到，咱们俩在一块了。真的吗？真的。那走吧。那不是那你不牵着哥吗？我牵着你啊。啊。是不是？是不是？行不行？行不行？行不行啊？那不应该这种事情是你主动的吗？来嘛，就给表哥看嘛。就给表哥看、啊。对吧？行不行？哎呦，真牵上来了。有点虚啊，哥。哎呦，这个遇到你紧张的嘛。紧张的。对，紧张的嘛。这手全是汗呢。对对对，哎，哎，那你看，咱们俩先走嘛。那还等着吗？哎，这个不管表哥了。不管表哥了。对，不管表哥了嘛。表哥太耽误事情了嘛，对，太耽误咱们俩事情了。咱们俩还没聊好呢，就一直我表哥就一直插嘴，烦都烦死了。刚刚我表哥哎，在这个地方不敢说啊，现在咱们表哥不在了，烦都烦死了。对，烦都烦死了嘛。你这，那你表哥听到，那表哥肯定会很伤心的。他不会伤心啊，他我表哥嘛，我一直从小到大啊，我一直都挺怕他的。为什么？我哥嘛，那肯定怕他嘛。哦，他是不是打你呀、啊？这个，哎，我这个我哥倒没有啊。他有时候他血脉压制是不是？对，他有时候他骂我。他骂你？对，他凶我，他有时候。哎，那叫管教你嘛，对你好的。哎，你看，不是，哎，他有时候吧，他管我吧，我也知道我表哥是为了我好，但有些时候吧，也不能光听我表哥的啊。就跟刚刚那个似的，我表哥他不让我跟你在一起，是不是啊？是啊。我表哥他不让我在一起，那不就是我表哥的错了吗？是不是啊？那这个就是表哥的错。对，你看我表哥刚刚说你不喜欢我，又说哎你不想跟我在一起，我就信了嘛。所以以后不能够全信表哥的话。哦，哎，这个就是你们家是不是啊？对啊，这就是我们家了。哎呦。就是你别嫌弃就行嘛。哎呦，那你看妹妹，那怎么能嫌弃呢？别嫌弃我们家有点简陋。我姐，哎，你看看，哎，哥怎么会嫌弃你呢？哥，哎，爱你还来不及呢，喜欢你还来不及呢，怎么会觉得简陋呢？哎，那就行嘛。是不是啊？那就行。
哥，你要不要喝口水？喝口水？对。哎呦，那你看，哎，不好吧？进去啊？喝口水又没有什么关系的。哎呦，我觉得要是被邻居看到了，不太好啊。咱们俩孤男寡女的，在这个，在你这个，哎，在你那个家里面。什么呢？就喝口水嘛，不是害怕你渴了吗？一会儿这么热的天再中暑了怎么办？哎呦，你还挺，哎，还挺会心疼哥哥的呢。不说了吗？要让你做世界上最幸福的男人。哦，最幸福的男人。对呀、啊，走嘛。哎呦，走嘛。好，那好吗？走呀，来呀。哎呦，大哥们。咱们到底去不去啊？去的话咱们公平扣一行不行？这个妹妹还挺热情的，一直在那个地方招手啊，想让小弟啊去他们家去坐一下，去喝口水，去休息一下。咱们要不要？要的话咱们要去这个小妹家的话，咱们公平扣一行不行？公平扣一这个地方帮小弟点点关注啊，点关注啊。咱们如果说这个咱们一会儿如果说这个扣一扣有十个扣一的话，咱们就去这个咱们就去这个哎小妹家里去坐一下一会儿。啊，感谢怪大哥的关注啊！哎，你先听我说嘛，妹妹。主要是嘛，我这也是怕。这么说的。就是走到家门口了，还是有点担心的嘛，那不是啊？不用担心的，来嘛。哎，那你看啊，那你要是你爸妈回头来的话，他能同意我吗？那怎么不会呢？就是咱爸妈能不能上瞧得上我嘛？应该是可以的吧。但是哥，你这有，主要是什么呢？我担心什么呢，妹妹？哎，我这个年龄不是有点大吗？你看，你才19岁，不是啊？你这说的也是啊。就是，咱爸妈，这个能同意我吗？应该是可以的。我们这边找对象就希望是往大了那方面找的。哦，就希望找大的，是不是啊？对啊。哎呦，那你看。就这么说，哎，你爸妈也能瞧得上我，是不是啊？嗯。哦。哎呦，他老是这个样子，我有点心慌呢。大哥们，咱们到底要不要去啊？不是，小弟属实啊，小弟也不是不想去啊，小弟属实心里有点，哎，有点着急嘛。主要是我今年嘛，都27了嘛。我老爸都60-70了，也挺着急的。哎呦，他就是哎，他主要是咱刚不说了吗？我老爸我老妈妈不是说要看一下这个女孩子家里干那个房间里干不干净吗？要找一个房间里干净的一个女孩子吗？是不是啊？哎呦，如果说这个哎，这个女孩子要是家里要是哎很干净的话，房间里要是很干净的话，那就是合适，是不是啊？是不是啊，妹妹？过来啊！主要是哎，你看大哥们，我先说一下，主要是我爸妈，我爸爸妈妈要找一个房间里干净的女孩子，就是有那种房间要脏脏乱乱的嘛，那肯定就是不合适嘛。行，那去是吧？都说去是不是？哎，那我你这样吧，我问一下我老爸老妈的意见吧，行不行？我老爸老妈也都在直播间里面，这样吧，行不行？我刚刚把这个直播啊，给我爸爸妈妈看了，我爸爸妈妈现在就在直播间里面，我问一下他们行不行？问一下这个女孩子合不合适？爸爸妈妈，你们觉得合不合适？合适的话，咱们打个合适行不行？爸爸妈妈。我爸爸妈妈刚刚哎说了，我刚刚不是跟我爸爸妈妈说要找了一个女朋友吗？然后我老妈要来，老妈在不在？在的话，老妈妈打个在行不行？让我看一下，让儿子看一下你们在不在？我爸爸妈妈都来了，要看一下儿媳妇吗？哎呦，这哎呦，过来嘛？这。真的能进去吗？哎呀，我都牵你手了，你过来嘛。哎呦，那你看，不合适吧，妹妹？走嘛，哎你。不是，不太好吧？我的意思是。都到门口了，还有什么不好的吗？
哎，真的吗？真的，走啊！哎呦，那咱们就看一下啊，大哥们。哎呦，这个就是，哎，这个就是你们家里是不是啊？对，进来嘛。哎呦，那你看，一会儿要是真的进去了，奶被邻居看到了，被爸爸妈妈看到了，那就是咱们俩就是那个啦，男女朋友了哈，妹妹。你这刚刚在那边说的喜欢我的不是吗？肯定嘛，那哥刚刚在那个地方也就说了一直喜欢你，我表哥也没在这里，咱一会儿，咱们一会儿吧。哎，不是，妹妹。嗯。你这房间里好热啊，连空调都没有啊。哎呦，那回头哥给你装一个，给我装一个啦，哥给你装一个行不行？哎，不行，房间里太热了，咱们上外面聊嘛，行不行？行，咱们一会儿再看吧，行不行？我喝口水啊，哥。哎呦，这就是这个哎妹妹的家里啊，还是比较温馨的呀，是不是大哥们？哎呦，哎，那你这样吧。咱们出来嘛，你那房间里太热了嘛。嗯。妹妹，你听我说啊，咱们一会儿吧，咱问一下姐姐，看看姐姐们同不同意咱们俩，行不行？行。行。行。行，哎，那咱们去找姐姐他们嘛，行不行？看一下姐姐他们同不同意咱们两个，行不行？可以啊。哎，有些时候啊，你看就跟刚刚一样，我也听我不是也听我表哥的吗？对啊。对啊，所以说咱们也听我姐姐。对，咱也要问一下姐姐，看看姐姐同不同意咱们两个人，是不是啊？嗯。要是姐姐同意的话，等到过两天嘛，我就把你带回家。过两天就把？为什么还要过两天啊？我刚刚爸爸妈妈都在房间里也看上你了嘛，我爸爸妈妈也觉得咱们俩合适，嗯，觉得咱们俩是天造地设嘛。天造地设啊。对啊，你看我爸爸妈妈现在60多了，也想，哎，赶紧找儿媳妇嘛。那家里人是不是听催你催得挺着急的呀？哎呦，那肯定的嘛，我和我表哥两人嘛，家里人每天都催。那你们怎么不在你们那个地方找啊？哎，遇不到合适的嘛，没有缘分啊，有些时候啊。那你想找个什么样的？想找一个？对啊。想找一个，哎，就是，哎，会过日子的那种嘛。会过日子的。对，会懂得心疼人的。懂得心疼人的。对，心美的那种。我们看中对内在美嘛，那不是啊？啊，哎，所以你就看上我了？那第一眼就哥就看上你，你那不一见钟情嘛？那不是啊？一见钟情。对啊。好。咱们一会儿问一下你姐姐同不同意，咱们两个行不行？行啊，你问一下我姐姐嘛，我姐姐在这里。哦，你姐姐住在这边呀？对啊。哎，姐姐，你过来嘛。啊。哎，你看，我问你一点。问你点事情嘛。行啊。哎，那看你和我们聊这么久了，是不是？不是啊。嗯。我刚刚跟妹妹也聊得挺好的嘛，一直也聊挺好的。妹妹也瞧上我了，我也瞧上妹妹了。嗯。你看，我们俩行不行嘛？你行不行？对。那你行不行？你看能不能过你那关嘛？过我这关啊？对。我告诉你，我这关可难过了。哎呦，难过是什么意思啊？难过就是那个意思嘛。你是哪里的？我湖南那边过来的嘛。哦，湖南那边他表哥一起的。哦，对对对，忘记了。Sorry。对，那是我表哥嘛。你多大了呀？今年？27了。27了。对。那你平时做什么工作啊？做啊。嗯。哎，跟着我哥不是旅行主播嘛，我就是小助手嘛。小助手啊？对啊。那怎么行啊？连自己正经的工作都没有，那以后怎么养我妹妹？哎，一个月。不少呢，妹妹。啊，不少呢。对。那你会不会对我妹妹好以后？以后带妹妹吃香的喝辣的。吃香的喝辣的。对，你别看，你别看那个，到时候我把我的什么卡了什么的，都交给妹妹。都交给我妹妹。对。哦，这样子啊？那你谈过几个女朋友？找过几个？哎呦，之前一个都没找过。我不信。问我表哥嘛。你一个都没找过，你有点假了哦，有点假了。一个都没有找过，因为我从很小的时候啊，就一直跟着我表哥到处走。到处走啊。对，也一直没有遇到合适的。
那就是聊过没，没正常谈过是不是啊？哎，那太花心了吧？不是，有些时候吧，是我表哥聊，我不聊。那你又扯上你表哥了。哎，我表哥就是旅行主播嘛，记录美好生活嘛。是，我就是一直就跟着我给我哥开开车，就这种的。就干这个啊？对，拿点道具什么的。哦。也挺轻松的，说实话，我表哥一直对我也挺好的。那以后我妹妹要是跟了你怎么办？以后？那以后我妹不是你妹妹？嗯。跟着我。对呀。什么怎么办嘛？你看，对吧？你们俩在一起了之后，那肯定也是要，对不对？你。他不会跟你湖南吧？你不会就是说还像之前到处带他旅游什么什么的吧？他在家就行了嘛。他在家就行了。对。他的意思是他去旅游，我在家。不是。那也不行啊。我出去工作，你在家，我是这个意思。你看他。那你到处旅游，那你到处去，到处跑，那我妹妹在自己在家，那岂不是很无聊啊？我们也不会一直在外面旅游是吗？我们也就是旅个三五天，然后在家待个十天半个月的，然后待个这个一个月的，就这样嘛。就这样子啊。对，在外面不会太久的，每次啊，到时候到时候妹妹要想跟着的话，连妹妹一起嘛。那你家里几口人啊？家里啊。嗯。我家里算上爸爸妈妈三口。哦，你独生子呀？对，独生子嘛。那独生子也行，以后没有什么就是这些东西。对对哦，懂了，姐姐，我知道了。哦、对，是的。舒畅，看看你嘛，你过不过你这关？那也不行啊。那也不能光看姐姐嘛，你得问一下妹妹的意思嘛。看上了吗？你看上她了？是不是啊？你看上她哪里了？啊？哎呦，怎么还说上悄悄话了呢？哎，这是女生的秘密吗？就是嘛，我问我妹妹看上你哪点了。哎呦，那你问一下妹妹吗？行不行？对她有好感，这人还行，是不是啊？对，觉得她这个人还行嘛，说话也挺板正的，不像那些男生就是那么的那个，你懂不懂？哦，那我懂了。那你说说你以后的规划吧。规划？嗯。把妹妹娶回家嘛？还什么规划？把妹妹娶回家当老婆嘛？我妹妹岂不是以后就要与远嫁了？吃香的很，你不是跟我表哥也在一块吗？我跟你表哥一起呢，我还没同意他呢。哦，哎，你们不是都在一起了吗？对呀、啊，你们不是都在一起了吗？我什么时候答应的？哦，那行啊，那就是你和你表哥都是一个地方的，是不是？对，一个地方的嘛，不远吗？我们俩。那你这样说的话，那我。你再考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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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时候咱们一起去嘛，啊、一起去、啊、对，一起去，行不行？到时候、哎，我们要是出去，要是拍那些旅行了什么的，你们也都能一起跟着嘛。那你这么说，那确实还挺好的，是不是啊？吃香的喝辣的。吃香的喝辣的。对。嗯。行不行？不行。哎，怎么又不行呢？是我表哥不行，还是我不行嘛？你们俩都不行。哎、不是，怎么就这么轻易就那个了呀？是不是啊？那也不行啊。你不是你跟我表哥不刚刚不也聊得挺好的吗？对呀、啊，我俩确实聊得也行。对啊。啊、嗯。你跟我表哥聊得挺好的，我跟妹妹也聊得挺好的，咱们俩到最后，哎，就一起就回家了，是不是啊？那我爸爸妈妈这边他们还没有那个呢，对不对？哎。就我刚刚不是在问妹妹不是吗？她爸爸妈妈看能瞧得上我吗？啊、嗯，其实我看你吧，也就是有点细胳膊细腿，有点小细狗。哎呦，那怎么能这么说呢？哎，跟你说，你这个有100斤吗你？哎呦，那怎么没有呢？我跟你说，多110了。跟你说，姐姐，到时候我把那个我自己的那些卡什么的都交给妹妹。交给我妹妹，对，他管，掌管这个财政大权，是不是啊？可能他把卡都给我，但是我不知道密码。对呀、啊。哦，其实，哎，这个，就是我就是那个意思嘛，意思就是我会对妹妹好的，对，会对我妹妹好，对，一心一意嘛。我告诉你，是不是大哥们？嗯。就是会对妹妹一心一意嘛，专心一点嘛，点是不是啊？对。行不行？这个又是谁啊？这是大姐。这个是大姐。啊呢？哎呦，大姐长得好漂亮啊。没有，一般般。
哎呦，哎呦，大姐也好漂亮啊！哎，一般般。不是，我刚刚，哎，这个不是你妹妹不是吗？对啊，刚刚这都是我妹妹。刚刚什么意思呢？刚刚就是，哎，我瞧上妹妹，妹妹也瞧上我了，我们意思聊一聊，聊一聊看到最后，哎，能不能在一起嘛？在一起啊？对吗？那不行。那怎么了？那不好。嗯。那我妹妹这么快就被你们拐走了。哎呦，那刚刚不是聊得挺好的吗？聊得挺好的。对，那你问一下妹妹喜不喜欢我吗？喜欢吗？他喜欢。对，刚刚妹妹都说了，哎，对我感觉挺好的，喜欢我吗？喜欢吧，不喜欢他。那你喜不喜欢我，妹妹？一点点吧。哎，怎么现在怎么又一点点了？刚刚你不是说你喜欢哥，对哥的感觉不挺好的吗？不是吧？是这样，突然听我两个姐姐一说，好像也没有太那个了呀。哎，没有太那个是什么意思啊？咱们刚刚不都约定好了吗？等到晚上的时候，咱们一起去镇上给你买点衣服，去看个电影，是不是啊？这是正常的吗？哎呦，这是晚上答应你了，是不是啊？不是，所以说嘛，哎，咱们俩这是第一步。我刚看那个你大姐呢，是吗？对啊，我刚不是，咱们悄悄说，哎，我看你大姐。有点凶啊，我怕你大姐不同意我啊。没有，大姐只是这样，她刚刚不认识你，当然要对你凶了呀。等她认识你，她就不是那个样子的啦。对，大姐人很好的。哦，那不是，那你意思我还得给大姐接触接触啊？那肯定嘛，哎，那你要和大姐接触接触。她的意思是，对，说点好话，对，给大姐。不是，是什么意思啊？你妹妹，你听我说，咱们晚上不还去镇上不是吗？对啊。给你买点衣服，到时候再给大姐买一点，行不行？你想贿赂大姐，买点什么意思？二姐就不需要了。买点小礼品什么的，首饰什么的。哦，买点小礼品什么意思？二姐就不需要了，是不是啊？对，行不行？那啥意思？二姐就不需要了。二姐一块嘛，姐姐嘛都有，行不行？啊，都那行，肯定的嘛，我姐姐都有。对，是不是啊？姐姐们都有，行不行？到时候晚上咱账吧，妹妹。嗯。妍妍，你听我说，到时候咱们晚上的时候，把这些把你姐姐们都带上，咱们晚上去吃一顿，吃顿好的，烧烤嘛。行。BBQ。行不行？行。行，那咱一会儿你给你姐姐说一下。你到时候你跟姐姐说一下，到时候咱们俩带着姐姐们一起去镇上，行不行？好，我给我姐姐说，我给姐姐他们说一下。哎，是不是啊？是不是啊？嗯。哎，你先听我说嘛，到时候你主要是我现在还是比较担心你姐姐那一关，你大姐那一关。你二姐，我看哎，不也挺好的吗？不行。跟我表哥，跟我表哥，哎。不也聊得挺好的吗？是不是啊？你刚刚哎，你表不是你表姐，你姐姐跟我表哥聊得挺好的，然后呢，咱们俩也聊得挺好的，然后，那这是不是啊？咱这不就慢慢就成一家人了吗？成一家人了。对啊。其实这样也挺好的啊，你和他表哥一起，我和他一起。是啊。行不行？确实。一家人了，你这不行啊！我告诉你，女孩子不能得矜持，知不知道啊？那不行！你刚刚他表哥怎么教你的？你看，女孩子要矜持。不是，那怎么又不行了？你怎么也不行了，妹妹？我姐姐说了，得矜持，还得有小考验呢。哎呦，小考验呢？对呀，你不能干脆你直接来，对不对？那我妹妹是不是？我们爸妈养那么大的姑娘，你就直接那个了，是不是？什么小考验啊？什么小考验？对啊。我得先知道嘛，是不是大哥们？嗯。你说什么叫考验吗？说什么叫考验？对。这个咱们回来偷偷说，行不行？力气大不大？那肯定嘛，妹妹一下就能抱起来。一下就能把我妹妹扛起来。你们俩我都能抱起来。不。还把我俩扛起来？对吗？就不信儿。一下就能扛起来吗？根本不信。根本不信。你看你这细胳膊细腿的，我说一个你都不行，还俩。哎呦，你别看哥细不细腿，啊、就是有劲儿。
就有劲儿，对，根本不信。妹妹这样的，哎，就这个小身板嘛，一下就能扛起来。那怎么不信呢？看着就和小西狗一样。哎，有些不是，你听我说，妹妹，有些时候不是你听我说。等一下。哎，赞助。这次又怎么了，大姐？赞助，你干嘛呢？哎，不是，跟妹妹说。跟我妹妹离这么近干嘛？跟妹妹聊聊天嘛。不能这样子啊。哎，那不是还没有那个吗？哪个？还没有碰到吗？那不是。那不是换了吗？哎，你是来干嘛的？那你看。不是我主要什么意思嘛，大姐，你同不同意我跟妹妹吗？不同意。哎，那，大哥们，你哎，这个大姐一直说哎不同意，那怎么办？哎，妹妹，你大姐一直不同意咱们两个，你说怎么办？那得看你的表现呀。看我的表现。对呀。哎，你得让大姐同意你呀。哎，那你知道吧？行不行？哎，那我跟大姐去那边单独聊一会儿，行不行？你跟大姐去那边单独对吗？就聊一会儿嘛，主要是大姐那关过不去，咱们俩也不行嘛，是不是？那好嘛。哎，就是跟大姐聊聊天，是不是啊？聊聊天之后，把大姐就是说服了之后，是不是啊？把大姐说服了之后，对，就是说服了嘛，说服了之后，咱们俩，行，是不是啊？行，你就聊吧，你咱就聊完了，你尽情聊。哎，是不是啊？行。哎，那你看，那你，哎，你大姐喜欢什么样的东西啊？我大姐喜欢什么样的东西、啊？就喜欢什么嘛？我大姐喜欢名牌。名牌。对，名牌。哦，就是哎，那等到晚点的时候，哎，我带着你一块儿，咱们去镇上给大姐买点，对，买点小礼物嘛。大姐了，我不同意。哎呦，二姐生气了。你刚不都同意了吗？我啥时候同意了？你不是也跟我表哥在一块儿吗？我没跟他在一起、啊。跟大姐先搞好关系，是不是啊？行，大哥们，咱们一会儿单独的跟这个大姐聊一下。哎，那你看。那你怎么也不同意了呢？咱刚刚不也聊得挺好的吗？而且谁跟你聊得好、啊、不是，加上妹妹刚刚哎，不也觉得我挺好的吗？咱们俩也挺合适的吗？是不是啊？嗯。所以说嘛，哎，聊一下，是不是啊？是不是啊？所以说，哎，那主要是妹妹也瞧得上我了，我也瞧得上妹妹了。我没说没瞧上你。哎。你刚不是瞧上我了吗？听我这两个姐姐这么一说，好像你怎么哎？你听别人说什么，你就什么呀？那肯定嘛，他俩是我姐姐呀、啊，我能害我呢？不是，你喜不喜欢我？你这个还用问他们吗？那这个不用问了。对啊，但是你就直接说你合不合适在不在一起，不是这个就不一样，你就直接哎，你就直接说你喜不喜欢我就行了。你要是喜欢我的话，是不是啊？那咱们俩就试一下嘛。是不是啊？那我要说我喜欢他的话，我们俩能在一起吗？嗯，是不是啊？啊，不是啊，姐姐，你有点发呆了。没有，你不是心里最爱我的那一个。我最爱你，所以说我在给你把关嘛。可是我刚跟你说话，你都没有听，我伤心。我在想怎么就是说。他们俩怎么还商量怎么？我在想怎么让他，就是说，那你去那边干啥？哎，不是，你听我说，妹妹，哎，怎么搞的你？不是跟妹妹说两句话吗？不能离这么近。哎，妹妹，听我说。你别离这么近啊！我告诉你。你先让姐姐去那边吧。哎，咱们上来这边聊一下。哎，你刚刚这个刚刚不是，那个刚那个你旁边那个是二姐是不是啊？对啊。你跟二姐聊一聊，你刚不是说你喜欢我吗？你看，你说你喜欢我，那你不能老是大姐来了不同意，那咱们俩就不在一块儿；二姐不同意，那咱们俩不在一块儿，那咱们俩怎么弄啊？你看我表哥问我喜不喜欢，我就说喜欢。
得坚定一点嘛，是不是啊？那行啊。到时候你看，你给姐姐说点好话嘛。我加上我是不了解，是不是啊？我是不了解你姐姐是什么样的人吗？喜欢什么吗？嗯。是不是啊？那也是嘛。但是哎，你，咱们俩聊那么久，是不是啊？咱们俩聊那么久，哎，我是知道你是喜欢，你也是对哥也是有点意思了。是不是啊？是啊。所以说嘛，等到一会儿的时候，你劝一下姐姐，你给我说点好话，咱们俩聊一下，咱们给他聊一下，行不行？行。行不行？行。啊，我也能看出来啊，你们家也都挺实在的，是不是啊？嗯，我们家人都很实在的。是不是啊？对啊。你看，哥看人没看错吧？没看错。但是你一会儿要姐姐来了，要问你喜不喜欢我，你不能说不喜欢了。我一直都没有说不喜欢呀。那你刚刚不是说吗？也没有哦。你不是说你姐姐问你喜不喜欢，你不是说也没有吗？我说的有一点点啊。那就坚决一点，下次坚决一点。对，就坚决一点。你姐问你喜不喜欢我，你就说喜欢。不行。行不行？行。行吗？行。哎，你看，对，就要这种态度嘛。就要这种。对。那你喜不喜欢我嘛？哎呦，你看哥刚都说那么多了，喜欢吗？喜欢。对啊，我刚刚我表哥问我的时候，我都跟我表哥说了嘛。哦，那对，只见我姐姐，怎么没见你表哥呢？哎，我表哥。对啊，我表哥不知道去什么地方了。怎么只见我姐姐，不见你表哥了呀？他不会是背着我姐姐又看到哪个女孩子好看去找别的女孩子去了吧？哎呦，我表哥也不知道去什么地方，可能在逛吧，自己瞎逛吧，第一次来这个地方嘛。嗯，那可能吧。他可能一会儿就来了。嗯。好，表哥一会儿就来了，感谢各位大哥的关注啊！咱们左上角这个地方给小弟点一个免费的关注啊，是不是啊？哎，姐姐。那你看啊，哎，妹妹，那你看啊，主要是什么呢？你。只要是你坚定不移的选择哥，那我哥就知道该怎么走了嘛。感谢各位大哥的关注啊，在左上角点一个免费的，为小弟点一个免费的关注啊。那只要是我坚定不移的选择你，你就也会坚定不移的选择我。那肯定嘛。你不会是哄我的吧？哎，你看哥像哄你玩的吗？说认真的啊。肯定是认真的。那我相信你。这就对了嘛，你看一下啊。你。哎，妹妹，哎。刚刚不是光问了，哎，大姐和二姐喜欢什么，还没问你喜欢什么呢？你喜欢什么呢？我呀。对啊。我喜欢买买一堆。一点化妆品是不是啊？女孩子都喜欢装扮自己嘛。哦，打扮自己是不是啊？对啊。哎，那你这有？哦，有是不是啊？对。你看，哎，有的话，哥晚上就带你去买一点。带我去买一点。对吗？行呀。买点好看的小裙子。好呀。行不行？好呀。买点小裙子，买点小首饰什么的，加上给爸爸妈妈，加上给姐姐们，也都带一点。那是不是让你太破费了呢？行不行？是不是让你太破费了呀？哎，这怎么会呢？这你看，你鞋子都没有，到时候再给你买两双鞋子，连袜子也没有，给你买两双袜子嘛，行不行？行。这主要是，哎，哥也不知道你喜欢什么，刚刚确实啊，也是哥的疏忽啊，没有去问你喜欢什么。对呀，你都没有问我喜欢什么。那现在不就知道了吗？是不是啊？那我跟你说了，你记住了没有呢？记住了。那我喜欢什么？你喜欢哥吗？是不是啊？你没有记住。不是，你喜欢小裙子吗？喜欢打扮吗？是不是啊？对。哎，那没问题啊。那到时候你看，那到时候反正哥都知道了嘛，哥都知道了，晚上的时候带你去，哎。行啊，哎，这就对了嘛！你看，主要是你跟哥说你喜欢，主要是你跟哥说你喜欢哥就行，是不是啊？对啊。哎，那，你一会儿要姐姐来了哈，你可不能说你不喜欢我了，也不能说有一点了。我要说很喜欢吗？对，你要就说喜欢嘛。就说喜欢。对。行啊。行不行啊？
行呀。哎，这就对了嘛，你要选择坚定不移的选择个，等到一会儿你二姐来了，你知道怎么跟你二姐说吗？那我没有看到你坚定不移的选择我，我怎么会坚定不移的选择你呢？哎呦，哥对你绝对是一心一意，绝无二心嘛。绝无二心啊。对。那要是你表哥问你的时候，你会坚定不移的选择我吗？谁？那要是你表哥问你的时候，你会坚定不移的选择我吗？肯定会嘛。肯定会啊。肯定会。那好嘛，那我相信你。哎呦，你就应该相信我。到时候，哎，我表哥来了，我就直接把你牵过去，牵到我表哥的面前。牵到你表哥的面前。对。就说就认准是你了，就认定是你了嘛，就认定是我了。对，别的女孩子以后我就跟我表哥说，别的女孩子别给我介绍，我只要妍妍。行行不行？行，那这样的话我也会坚定不移的选择你。哦，你也会坚定不移的选择我是不是？对啊，因为我看到了你坚定不移的选择我，我当然也会这样子啊。哎呦，你看妹妹，嗯，哎，咱们俩聊那么久了，你现在看哥是什么感觉呢？就喜欢的感觉啊。那咱俩聊那么久了，你会不会觉得无聊啊？也有一点点吧，要不然我给你表演个才艺。哎，你看，那我就不会嘛。那你看着嘛，我喊我的姐姐们来给你表演个才艺，行不行？不是，不是，先等一会儿嘛。那你看看。哥就跟你聊天的时候就不会觉得无聊嘛，因为哥跟你聊天的时候就已经内心澎湃了呀，已经内心澎湃了，对吗？那你和我聊这么长时间，你心里不得澎湃出来了？心一直在跳，一直在跳。我摸摸心一直，哎，我不是，我现在我就这么看着你啊。你的脉搏。不是，我现在我就这么看着你嘛，就哎感觉很幸福了，就感觉很幸福了。对，光看着你就觉得幸福了，又不是心里澎湃了。哎呦，那一个意思嘛，一个意思啊。对，是不是啊？那我摸摸你的脉搏，试试你心跳得快不快。哎，那脉搏怎么摸呢？一会儿让你摸摸心脏行不行？摸心脏。对，心脏怎么摸？这在你身体里面。哎，那你摸一下哥的手吗？摸一下手。不不，我要脉搏。摸下手嘛，你看一下哥的手有没有紧张的，你看你手有没有，摸下是不是啊？哎呦，汗是不是特别特别多？哎，都是汗。哎哥，你有点虚。那就是紧张嘛，遇到你。遇到我紧张的。对。哎，你知道为什么紧张吗？不知道啊。因为你心里有我。因为遇到喜欢的人才会紧张嘛。是呢。对，因为遇到喜欢的人才会紧张嘛。那么回事啊。对啊。哎呀，哎，那你看妹妹，那你相不相信一见钟情啊？一见钟情。对啊，一见钟情都是见也不信。对，我也不信嘛。哎呀，我也不信。你看，所以说，哎，那我也不信。我更相信日久生情。我虽然说不信啊，但是看到你我就信了。哎，什么表情啊？你这说的我要远离你了。那怎么能啊？你刚刚说完不信一见钟情，就是，你这卡吗？大哥，大哥们卡不卡？你又说见到我是一见，又相信一见钟情了的，这不还是见色起意吗？不是啊，那有的人你就算跟他十年二十年，他都没有感觉。但是，我跟你说，他有的人吧，他第，就像你一样吧，看到你的第一眼。就是我就知道我生命中的另一半长什么样子了。你之前真的没有谈过啊？真的没有谈过。这情话说的一套一套的，根本不相信。哎呦，那只是遇到你才会去说这些话，要是不遇到你，那我，哎，日久不一定会生情，但是。但是我们俩一定会生娃。什么？你说什么？这是在山东啊，大哥们，这是在山东。哎，你不是你听我说，妹妹。不，哥，咱有的能说，咱有的不能说啊。咱这刚开始呢，是不是扯得有点远了啊？
你再这样的话，我会觉得你不正经的，那我就要跟你 say goodbye 了。你等一下吧，刚就是你遇到你第一眼，我连以后小孩子叫什么我都想好了。真的呀？真的。真的。真的啊。拥抱一下啦，哎呦，这不好吧，大哥们？对呀、啊，这样不好吧？哎，哎，你刚刚你姐姐不是说有那个什么才艺不是吗？对啊，有那个才艺啊。哎，那你看，那你要我帮他们拍照吗？需要呀。那哎，咱们先回家吧，行不行？行，咱们先回去一趟。行，因为一会儿再过来嘛。可以。对啊。可以。哎呦，你们这个天，哎，鬼，哎，妹妹。嗯。你看我刚刚是不是有什么东西落下了？我能不能找找啊？可以啊。哎呦，就是，哎，我刚刚路过的时候啊，就是把魂落你这儿啊。就把我的魂落这了吗？你把魂落这了？对吗？那我给你勾走。你还给勾走呢？对，你不把魂落这了吗？我给你勾回去。哎呦，哎，走嘛。哎呦，哎呦，这哎，又牵上了，妹妹。哎，你不走，你这我不牵着你走吗？而且这路这么不好走，你摔倒了怎么办呢？哎呦，那你看你。还是哎，还是那么会心疼哥哥啊！往这边来了，一会儿吧，我树枝给你。哎，妹妹还是对哥好啊，知道走路还知道牵着哥啊。对啊，说实话，哥，你的手比你的脸好看。哎呦，哥的脸也很好看嘛。你的手比你的脸好看，我喜欢你的手。哎，说实话，哥刚刚给你走那么一路，聊那么久啊。也一直也挺渴的，回去哎，你给哥倒点水喝行不行？可以啊。哎，咱们一会儿你姐姐不是要给你表演那个哎，表演那个才艺不是吗？对啊。有什么那个才艺吗？咱一会儿，啊、咱们一会儿你让哥喝一口水行不行？咱晚一点时候，等到哥晚一点时候带你去镇上，挺会关心人是不是，大哥们？这妹妹是不是挺会关心人的？人美心也美啊，人美心也美。那我跟你说，妹妹，那以后哥娶了你，肯定是这个。天下最幸福的男人嘛？对呀，说了呀，让你做世界上最幸福的男人。哎呦，那这就对了。哎，那你看，妹妹，那等到晚一点的时候，哥就带你去，行不行？可以啊。哎，大哥们，直播间哥哥姐们，咱们左上角帮小弟点点关注哈，因为小弟第一天开播嘛，做一下数据嘛，支持一下小弟们。咱们左上角点点帮小弟点点关注哈，点关注啊。就是因为小弟是第一天直播嘛，也可以加个粉丝团嘛，因为第一天直播做一下流量嘛，咱帮小弟点关注加个粉丝团，咱们左上角这个地方支持一下小弟。等到我，哎呦那个喝啊，对，哥刚刚就挺渴的嘛，感谢各位大哥送出小心心啊！咱们这个左上角这个小心心那个地方，点关注加个粉丝团，点关注地方管完电关注之后，这个地方就可以加个粉丝团了。哎呦，又到了这个妹妹家。哎，哥哥姐们，因为小弟就是一个旅行主播嘛，帮小弟点点关注啊。今天呢也是哎小弟的第一天直播嘛，就想哎流量也涨那么多粉丝啊，感谢各位大哥的关注啊，感谢各位大哥的支持啊，感谢大哥们也都辛苦了啊。点完关注了，咱们右上角这个地左上角这个地方啊，可以点一个粉丝团交个朋友嘛，以后小弟也是会不定时的去直播嘛。这是喊我进去的意思，是不是啊？对呀，过来嘛。哎呦，
哎，不是，哎，你姐姐他们不是在那个地方等我们吗？对啊，喝口水再去的，不是吗？哦，喝口水再去啊？对。你看这妹妹心还挺好的呢。哎呦，不是你让我啊？那你别喝了。喝一口。哥这个都快吐白沫子了，渴的。是吧，哥？我也要快吐白沫子。哎，你那个姐姐不是在，他们不是在等我们吗？对。哎，你有几个姐姐啊？哇，我有四个姐姐。哦，有四个姐姐呢。对，我是家里最小的这一个。哦。哎，有一个长得还像，特别像张柏芝，是不是啊？嗯呢。等一会儿让他们给你表演才艺，你就知道了。长得很好看的，很 fashion 的。哎呦，那等一会儿能不能，你看你给哥哥一个一个介绍介绍。可以啊。哦，可以是吧？对，那怎么不行呢？哎呦，那还，哎，我听说还有一个，有一个长得还挺像刘。